无协议脱欧的准备已经更加周全。特别报道：美国警方挫败3起大规模枪杀案件，3名白人男子被捕。美国康州、佛州、俄州当局表示，挫败了3起独立规模的枪击图谋，3名白人男子被捕。以上就是本时段的整点新闻，稍后回来。大家早上好，欢迎回来。您现正在收听的是由潘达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 Damian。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昨天啊，这个忽然间请了一天假。是，昨天我们也跟大家解释，然后我们就说，像你这样钢铁一样的女子，怎么就会生病了呢？我是怎么给人了一种钢铁的印象？你就是有一种特别皮实的感觉。Really？ 对。我不知道我是该开心一下吗？你是开心啊，以你这个岁数这么皮实，这么硬朗，对，这么硬朗，然后常青树 TV 37的常青树，我为什么老当益壮？干嘛呢？你是想明天又换搭档是吗？就是为什么一上来就要给我这么……不要！昨天虽然跟亚乔搭档也挺好的，但是你知道，就是还是咱俩，其实我跟亚乔搭档过1周多嘛，然后但是咱俩搭档还是顺一点。就是你知道这个话我也不知道该如何接。昨天啊，真的是跟大家来道一声抱歉，我是忽然间就是吃坏肚子了，然后在家里边躺了一天。我昨天跟大家说了，吃了一天。本来昨天是想说你只是因为身体不适然后请假，但是大家呢就纷纷说到底怎么不适，然后我就说好了，他是吃坏东西，具体吃坏了什么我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其实讲真的，就最近啊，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天气不是特别的好，忽冷忽热的，所以好像感觉就很容易生病。你这还要怪天气了？那我应该怪谁呢？怪我自己不够硬朗。不是你自己吃坏东西还要怪天气？就是平常我没有觉得我特别吃了什么东西。我正好刚才不是说没有想到什么话题吗？我今天正好想到一个话题，就是昨天呢。你为什么要把我们没有想到什么话题这件事情说出去？嗨，但是大家都知道，其实我们每天早上这个第一时段都是瞎白话嘛。然后我刚刚想到一个话题，昨天有一条新闻，就说在这个超市的所有食品啊，就是那个奥克兰大学他们说要在食品上贴这个星级分级，对不对？然后我就想说。那超市，然后他说他研究了13000多种，然后食品大概70%都不可以，对吧？那就是9000多种都不可以。其实讲真的，你说吃的这个东西啊，就是反正我自己也是深受其害。当然我是赖天气啊。那么另外一方面呢，其实讲真的，就是现在啊，也是因为呢大家生活条件好了，所以就是你的选择也多了，你也开始特别注重这件事情。再加上呢，现在网络的世界这么发达，大家呢各种各样的信息传播的也比较迅速，你就会看到各种各样不同的声音在说吃什么好，吃什么不好，什么和什么。我觉得是你看现在你进超市对吧？你走进超市，你发现种类特别多，对。但你说真的有多少种类是你比如说生活你必吃的？或者就是比如说你生活必吃的东西，它现在品种也多了。你像以前你好像买牛奶，那就那一个牛奶。之前是谁说的？就是那个是那个绿党的那个就提出说要给医院改伙食的那个 Julian Gentile。对，他不是说了吗？他说为什么现在就同一种食品，然后都要分那么多种包装？就是大家为什么，比如说我们政府要提倡环保，怎么样，然后为什么不能说好，那我们统一一个行业标准？因为很多本地生产，其实我们可以相对，就跟上次说为什么牛奶不能都用回玻璃瓶一样，全部用报纸包。报纸也有点过分了，就比如说你不用那么细分嘛，像上次咱们不是说那个饼干干嘛要一块一块包？当然了，一块一块包是有一块一块包的好处啊。对，比如说家长给孩子带饭啊什么这种，就是可能而且不会潮嘛，要不然你一袋饼干打开，你说其余的是不是就潮了？那你就买小包的。那也就像我这种。对吧？那我也是不一定小包的，你说它能做多小包？除非一个一个包的。你像我早上可能就吃2块饼干，你说什么东西小包装能小到只有2块饼干这个量，对不对？那你说打开了之后，你这么说我也觉得是对了，是吧？所以这个东西啊，就是一方面是说这个，另外一方面就是我真的是觉得大家也不用特别的去，就以后真的有星级标准啊，可能比如说你是特别注意的，或者可能给孩子看看，我觉得
OK，可是我觉得人生如果真的按照书本上或者按照他那个去过的话，也不那真的活得太艰苦了。对呀、一个是活得再艰苦，再一个我真的不觉得他就会比所谓的自己。但是我就会震慑一下人了。你像比如说现在大家经常会把那个卡路里放在包装上，我就会看到以后想说，好换一个。哎，你真的会在乎吗？我会。那比如说他那个上面标了含糖量，因为我是易胖体质。那含糖量呢？我也会，含糖量、含盐量。然后这2种我是会特别注意的，还有一个就是热量，就是用油的那个热量。所以这个不是周末啊，我就觉得，因为我放了一天，所以我以为就是感觉像过了周末一样。就昨天，然后有朋友来我家探望我，给我送粥，然后我才发现，就因为我什么也不能吃嘛，然后就发现说现在的确是就年轻人懂得养生的这件事情是比我们这一代就那天我们说那个90后更懂得养生。我就这一次是真的深有体会，因为很多我们也有听众观众。他给你包了什么？不会是那种就是不，就白米粥。但是就聊起来这件事情，他们就在说，就说呢，我身边也有一些是90后的年轻人，就95后的年轻人，那这真的是就是20出头的那一批，20出头。然后他们就听到我没有来上节目，就给我发信息。然后就问我说：“哎，你怎么了之类的？”然后他就给我讲了，列了一堆，说：“哦，你这种时候应该吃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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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和什么。”然后说你这种体质什么什么什么和什么不能吃。但你说他们光会说，他们真的会做吗？会吗？我就发现现在的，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一件真的是件好事啊？就说现在的年轻人，尤其是95后，我觉得90后差不多就开始了，他们对自己的身体的注重、养生这一方面懂得之前不是说那个什么，我就觉得之前对我震慑特别大的就是那个啤酒泡枸杞的那个事儿。对，这是认真，不是说他真的拿啤酒泡枸杞啊，但是他们就会，就比如说，哎。到了一定的时候，就又想你知道要玩吃油的时候，吃油大了，他们就要喝什么那个降火的茶。对，哇，就年纪95后啊，拎个茶杯，我自己也是觉得我心里不知道怎么去接受这件事。以前你看咱们那时候，咱们小时候，然后那时候比如说都是老一辈人，比如说泡一个胖大海，对吧？然后拿一个玻璃杯泡一个胖大海，每天到处走，然后说嗓子不舒服，然后或者比如说泡点枸杞啊、红枣干啊什么那个。甚至那时候还有那个什么，比如说橘子皮，对，干的橘子皮那一类的。你不觉得这好像是要到一定的年龄？比如说咱们再推20年，往前推20年，但是现在感觉好像又回去了。但是正好咱们这一辈是最不注重养生的，所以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应该让大家也学一学年轻人的这种方式，尤其是70后和80后，好像就断档了，就中间的这一代。我觉得真的，尤其70后、80后，对吧？再老一点，他们现在他们。就已经懂了，他们真的是懂了，因为已经身体开始不好，然后所以他开始懂。所以反正我就是一下子就也是身体不是很舒服，就感受到了这件事情是真的。你说咱们俩就自从上次你回家去，然后回来，咱们就聊这件事情，然后就说，首先第一个要注意家里人的身体，然后再来就是说自己有病去看，然后现在就是说平常没病的时候你也要养生。但是真的就是受到了刺激之后才看到这些东西嘛。那我相信我们也代表了很多的就80后我们这一代。那如果要是在座的，你看咱俩都是属于80后的代表，对吧？虽然是80很后，85后很厚的代表，但是也是就是我肯定有跟我们很多的现在我们听众观众，我们这一代人很多都是跟咱们是同一个年代，无论你是80初还是80后，咱都属于同一个年代，对不对？那我们这个年代的，我们俩一定是具有代表性的，可能很多人真的像跟我们俩一样的。所以我们也说给我们这个年龄段的，也包括75后的啊。你这个就用那个梁静茹那首歌叫《一夜长大》。没有一夜，我大概好像花了好几夜，半年的时间长大。那当然这一节的时间最后呢，然后我们要预告一下，就是说我们希望大家现在，因为我们之前一直预告说我们有这个公共直播平台，包括我们的 Facebook 以及 YouTube。然后今天呢，我们想再呼吁大家关注一下我们的 Facebook， 可以搜索 NJCM News 啊，关注我们的 Facebook 平台。如果在 YouTube 的话，搜索 Panda TV37就可以关注了。
奥克兰主要高速公路上目前的一个路况的信息。今天早上呢有雨就意味着拥堵，而且是很拥堵。一大早呢，我看到各个路段现在都出现了比较拥堵的路况，在个别路段甚至堵成了黑色大塞车。所以再次提醒大家一下，今天早上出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驾驶的安全。反正我来的路上呢是看到很多路边都出现了积水，所以说呢也会在行驶的过程当中，比如说溅起水花呀，使得你后边的车完全看不到这之类的事情。所以大家路面打滑的也是可能会发生的，所以大家呢一定要注意车距，小心驾驶。我们快速的来关注一下具体的路况信息。首先看到的是1号高速从南往市中心的方向上，基本上是从 Papakura 开始，现在一路到市中心，断断续续的全部都是在拥堵的路况当中。首先前半段 Papakura 经过 Takanini 到 Rideout， 现在是黄色车多， Rideout 到 Eastmarket 已经堵成了黑色大塞车，这一个路口就需要接近20分钟的时间。过了 Eastmarket 之后到 Highbrook 同样也是红色交通拥堵，过了 Highbrook 稍微有所缓解，接着呢又从 Mount Wellington 开始经过 Ellerslie 到 Greenland 又是一段的红色交通拥堵，过了 Greenland 之后，现在一路基本上到市中心全部都是黄色车多的情况。我们再来看20号高速。20号高速呢，现在东向上从 Morora Road 开始，经过 Dominion Road、Hillsborough 到 Queenstown 是断断续续，要么黄色车多，要么红色交通拥堵的状况。过了 Queenstown 之后，恢复绿色的行驶畅通。那么西向上呢，则是在 Lambie 经过 Roscommon 到 Massey 是一长段的红色交通拥堵。过了 Massey 之后到 Walmesley 也是黄色车多，要过了 Walmesley 之后才恢复绿色的行驶畅通。我们再来看一下16号高速。16号高速西区往市中心的方向，现在也是从头开始一路到市中心，已经没有绿色这个畅通的路段。前半段呢是在18号到 Lincoln 这个路口形成了红色交通拥堵。过了 Lincoln Road 之后到 Te Atatu 稍微有所缓解，但是过了 Te Atatu 之后，开始经过 Rosebank、Grey Knolls Road， 现在一路到 St. Luke's 也是全线红色交通拥堵的状况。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北岸1号高速往市中心的方向上，也是全线在拥堵当中，从 Greyview 开始，现在基本上一路到 Eastman Road 都是大排长龙的红色交通拥堵的状况。过了 Eastman Road 之后到 Oniva 也是黄色车多，要过了 Oniva 之后再往市中心的方向才会恢复绿色的行驶畅通。所以再次提醒大家稍微提前一点点出门，给自己充足的时间，小心驾驶，跟前边呢保持好车距，希望大家都可以安全的抵达到你要去到的目的地。好了，时间关系，我们马上回来正式进入到新闻的内容。首先带给大家的是国际方面的最新消息。大家好，欢迎回来！您现在收看收听的是由 Panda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 Damian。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7点22分开始跟大家来分享新闻的内容。那么在说具体的新闻之前还是按照惯例，我们来看一看今天早上。你说的都是你定的。那我不在的时候，你们有没有按照我定的规矩做？我昨天有，因为昨天是我拉主线，你知道吗？然后就是我完全按照你所有的步骤来的。其实我根本就没有拉主线，我只是定了一些乱七八糟的规矩，然后每个点钟说什么，然后包括你知道什么时间干什么事儿，我昨天都是按你的来的。你知道，而且我有一个就是自己还有一个 theory， 就是认为这样子做是对的。如果你要问我为什么，我会给你说出一个 theory。你有吗？我当然有啊！你知道为什么以前是没有新闻早知道的？你知道后来我为什么要？因为有人给你反馈了，没有？是不是有人给你反馈说有时候听不到哪一段？不是，是我觉得。你觉得呀？其实大家也没有反应说。那你来吧，你赶紧快速的说一下为什么。就是很快速的说，我就觉得，因为大家上班的时间不一样，我后来是听到观众给我反馈的时候，每个人跟我谈的新闻是不一样的。然后我就发现说，他大家听的时段不一样，听的时段是不一样的。你想你在路上，你不可能走3个小时吧，对吧？你从罗德罗来嘛，对不对？所以说就是
这个东西你肯定是看了某一段儿，但是呢，你说你早上听新闻，一方面当然是愿意听我们俩在这边乱讲，对吧？对。另外一方面呢，肯定还是你想知道讯息的，对不对？所以我就觉得说，那我在每一节差不多，我觉得大家在路上有半个小时嘛，所以我每半个小时重说一次新闻早知道，就让大家知道。你并没有，你只有说一次。没有，起码说了2、3次吧，有吧？就是现在一次，然后一会儿8点一次没了。这不等于7点半说一次吗？8点钟说一次，这不半个小时一次。然后后来再没有了。8点半之后再那好吧，以后我们可以再试试啊，对不对？半个小时说一次，这样大家呢，就算不知道细节，也起码知道有哪一些大事发生。我是不是很有这个 theory？ 难道不对吗？很对，好，鼓掌！哎，给我鼓个掌，支持我一下。好。来吧，那我们说一下今天的新闻早知道。首先呢，我们说到是韩日方面的消息。韩日方面的消息呢是韩国外长康京，然后昨日已经启程赴往中国参加中日韩的外长会谈。总算是3个国家要坐在一起谈一谈了啊。但是现在反正就是大家已经各怀鬼胎吗？中国我觉得现在还好。就是反正日韩现在不已经彻底闹僵了嘛，并且那个军情协定也在24号将要到期。我们来看吧。而且现在朝鲜呢又跟韩国不是很开心，断交。我们在国际新闻当中会跟大家来说，已经到了断交的这个程度，又怎么了呢？对，我们一会儿回来会跟大家来说啊。那么在新西兰方面，昨天呢有几件大事有了一些更新，不是新闻，但是是一些更新。第一件事情就是关于毛利土地争端。昨天呢是是昨天。昨天呢是刚好是毛利国王登基的纪念日，所以我们总理呢是应邀参加了他的这个纪念日的活动。那么就在这个活动上呢就被点名了。就说你基督城那个恐袭事件的时候，政府挺身而出的时机很对，而且也是一马当先的。怎么到了毛利争端的时候，你开始往后退了呢？所以现在啊，我们总理的压力也是非常大的。我们回来之后看，总理对此事也是给出了一些的回应。当然了，总理不是也宣布嘛，然后就说这个副总理要去做手术了。然后网上人就说这事儿你也宣布，你关心点正事儿好吗？但是那你说很多人因为毕竟猜测嘛，对呀，他的年龄在这儿，是。但是现在他就是属于走在风口浪尖的人。那真的是。一会儿我们会跟大家来说这件事情，还会更新关于澳大利亚的那一位主持人，不是说了我们总理吗？现在又有一些更新，回来也会跟大家来讲啊。好。另外一个呢，就是说，通过基督城恐怖袭击寄信的这个事件呢，现在已经让大家想到了在网络上这个恐怖思想蔓延的严重性。然后同时呢，现在就有可能这些恐怖袭击犯子把网络当成了这样一个培养恐怖袭击分子思想的一个温床。所以现在就开始讨论了，说要不要增设更多的限制，去禁止这种囚犯之间，或者是囚犯跟外界之间的通信。这个不就是他们说要修法也好，比如说调整条例也好，或者是提高这个监管的这个 bar 也好。一会儿我们来看一看到底有没有这个必要。还有一个亲身，不是我亲身啊，就是有这个听到了这条新闻之后的新西兰的民众的一个亲身的经历，听着我真的觉得好，很可以。好，我亲身很有点是吧？很有点，回来会跟大家说。还有一个更新的事情呢，就是商业委员会初步的这个调查报告出炉了，就说新西兰的油为什么这么贵？最主要的原因呢是由于竞争不够激烈。现在就是说有几家我们常去的，包括 BP、Z Energy， 包括还有这个 Mobil， 他们基本上呢对新西兰的油市场呢已经是一个垄断的状态了。新西兰垄断的还少吗？但是对于新西兰很多的产业都是垄断。想一想Watercare，想一想 Chorus， 想一想 Fonterra， 对呀，Fletcher&Bury， 就好多啊，对，太多了。这一会儿我们就给拿出这一个案例跟大家聊一聊，这个是最近被推到风口浪尖上的。可是好消息是，总理说了，总理承诺说他会做主给大家来降油价。那他降的油价只能是这个中间油利率的这个平均收益，减点税就降了。对，也是吧。一会儿我们回来会说到新西兰新闻的部分。还有一件事情是挺重要的事情，是政府呢现在有意要成立一个新的部门了。总算是听到一个部门呢，我没有那么觉得没必要。这个部门是要干嘛呢？它是要独立的去监管每一个政党政策的财政支出。廉政公署是啥？就是你说对，有点像，它就类似于什么呢？廉政公署是说你是清廉嘛。
但它这个就是它不算是清廉，但它也会监控你的这个数据，有点像，但是呢，它主要的作用是什么？就比如说我们说每一次大选之前，或者是在执政之间，都会政党出来很多的政策嘛。那这个政策到底要多少预算，不都是政府自己说的嘛？对。然后我们说那个预算从来不准，现在呢，就是政府要独立出来一个独立的部门，然后由他们来算。说到底政府的这个政策会花出去多少钱，而且在这个政策推出去之后，也要对它监管，它到底做没做，就类似，当然是经济上啊，不会，它如果没完成呢，它不管，只是经济上到底花了多少钱。我想我关心的是这个部门到底建立要花多少钱。然后呢，国家党的意思就是说我拿什么去相信政府能够办成？我们一会儿啊会在新西兰新闻跟大家来聊到这件事。这个时间段我们先从国际新闻开始跟大家来说。新闻早知道大家喜欢吗？为什么没有人支持我？你为什么要强逼着大家，然后说喜欢？就是我有一个 theory， 然后这个 theory 没有获得大家肯定，你知道有一种孤掌难鸣的感觉。今天大家你没看早上都没有人跟我们互动，因为早上下雨。大家如果要在路上，今天大家开车一定要小心啊！就算大家不支持，我也会继续说下去。你刚说完，你真的呼吁声很大，我真的也是有点烦你这个人。每次一说完好。大家就立刻跳出来支持，好的。那还有一件事情需要大家的支持，好吗？我们在说国际具体新闻之前啊，还有一件事情需要大家支持，就是加 YouTube。对，刚才我已经发到群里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因为我们的 YouTube 呢是刚刚建立起来的，然后呢上头给我们布置了任务，我们每个人头上，你看我现在头顶上顶着很多的。你顶的是 YouTube， 我顶的是那个 Facebook。好了，YouTube 比较重要啊。大家去加一下那个 YouTube 的我们 TV37的平台，全新在 YouTube 上开的频道，然后呢，以后都会早上的节目、下午的节目都在上面做直播，还会把我们节目当中的一些精彩的片段，比如说小娇在这边拉选票的，不是拉那个票让大家加 YouTube 的片段，你拉的那个中间不要空那么久，截出来放 YouTube 上，对吧？可能。然后大家呢就可以来加一加。那么我怎么加？一会儿 Damien 会发到。已经发出去了，真的是很快。然后呢，我们希望是能够在本周当中冲到1000，否则我们俩可能地位不保啊！大家看着办，支持我们一下。威胁开始威胁听众，就是威胁。好了，好，那说回我们新闻的吧。好，我们首先跟大家了解的是国际方面的新闻。刚才在我们的新闻早知道里面也说到了，现在呢，昨天韩国的外长康京已经启程赴华，去参加中日韩三方的这个外长会谈了。是的，那么这件事情呢，当然如果要是从外界来看，其实是一件好事。就是对于区域稳定啊，对于整个区域的经济发展呀，对吧？都是一件非常难得的，也是非常积极的信号。可是问题就是呢，现在双边这件事情上不是很和谐。现在怎么看啊？韩日不搭嘎，对不对？不和谐。不和谐。然后中日呢？和谐。暧昧，对吧？然后那个表面和谐。对，中韩，然后中间又再加了一个朝鲜。对。然后这样大家都互相牵制，中韩稍微有点牵制的感觉啊。然后现在呢，等于他们终于要参加这个第9次的中日韩外长会了。是，可是在这次会谈当中呢，当然啊，因为是中日韩的三方的这样的一个会谈，所以说呢，讨论的不会是双边的事务，还是指的呢都是区域性的，比如说整个区域范围之内，如何呢去增加他们的互通性，怎么样呢能够使这个区域在国际社会当中更加的稳定。但我不知道在这样的一个特殊的时期，中国就是有单边已经破坏的情况下，对中国会不会在中间调停，或者是说做一个合适了？我觉得中国会的，以中国就是以我们这个整个的态度，还包括我们这个思想，我们一定会调停的。是的，那么当然我们就会继续来关注一下，现在只是一个开始，那么到底在这个会谈当中会谈到什么样的程度？我觉得说调停肯定会提到，但是你说真的会不会停，这事儿是不可能的，所以就只能来看了。对，反正这次你觉得可能吗？他谁能调得了停？美国出面现在都不一定能停得了。对，现在重点是不知道根结在哪儿，对吧？就是不知道他们想要达到什么样的结果，这是才最可怕的。你说这件事情到底是属于日本挑起来的，还是韩国挑起来的？日本先发的嘛，但是你不知道他为什么点呢？
就是韩国怎么惹着他了呢？对对对，当时就是大家说，哎，怎么会就突然一下你这个就站起来说要这样？也不是说突然嘛，就是这么说，他们两个国之间的那个根本问题我们是知道的，就是他们的这个矛盾也是存在的，只不过就是为什么会突然之间变成了明面上，对，你知道吧？以前都是按着较劲儿，对吧？那忽然间一下子就这么打上了，也不知道是到底是怎么了，是怎么惹着了？也是在今天，也就是8月21日，然后3国的外长就是由中国的外交部长王毅，然后韩国外交部长康京和，然后还有包括这个日本外相，然后河野太郎三方会在这个举行这个第9次。然后的会议，然后呢，我们也会持续跟进一下，看看今天过后有哪些消息会透露出来。可是就是在与此同时啊，三方要去会面的同时呢，韩国和日本之间的这个矛盾也没有就此。不可能说作罢吧，连搁置都没有。现在看到也有新的消息是，韩日两国通过了世界贸易组织 WTO， 总共提起了6起的诉讼，其中3件是以韩国胜诉为最终的结束，其余3件仍然是在受理当中的。但是你不觉得现在这个 WTO 也是名存实亡？对呀，就是他胜了能怎么样？你说谁会按照 WTO 说的去做？对，现在 WTO 已经不像早些年，当年中国要加入 WTO 的时候，那一个争端，对不对？当年有多少人阻拦，多少人绊脚，但最后加进去了。可是加进去以后，当然我们不可否认，在那个时代 WTO 确实促进了这个世界经济的这个经合组织。对，现在还是有它的作用啦，只不过就是呢，好像大家呢现在有一点点，因为各国太强大了，一个是各国太强大，再一个就是经济不好，各国有，你知道，就是这个东西很像啊，就是我们朋友和朋友之间，如果我们每个人都过得很好。我们呢组成了一个团队，说我们互相按照一个什么样的标准来做，大家一起赚点钱。对，这个时候呢，大家就很和谐，对吧？然后分钱分的也是很开心。可是，一旦比如说大家日子都不好过了，你现在又要头顶上给你架一个规矩，这个时候你就会觉得它很多余，所以大家要退群了。对呀，就是现在的状态，我自己饭都吃不饱，你再给我架什么帽子，我也是先要把饭吃饱。所以这个时候，其实 WTO 是我觉得啊，是因为这个原因，倒不是说它真的没有它存在的理由，只是大家日子不好过，就变成说呢，不太愿意去遵守它所制定的很多的规矩。不过我现在想跟大家说的是，这个韩国啊，说它不是有3起胜诉嘛？但是我们跟大家说一下哪3起胜诉，但是说出来也是有一点点这么小的事儿，你觉得是吧？然后第一件事呢是说韩日海力士动态随机存储器案。然后这是一个个案啊，都听不懂。然后另外一个呢是日本紫菜进口配额案，然后还有一个呢是韩国禁止日本核污染地区海鲜案，就是跟这次韩日争端一点关系都没有。不是，关键问题是原来 WTO 每天要处理这么细节的事情，很多啊，之前不是说了吗？WTO 的那个法官，然后根本闲不下来，一直在招人。这个WTO 法庭。根本招不到人。可是我现在就想知道，这个 WTO 然后结束了之后会怎么样呢？就是紫菜的事情就搞定了？应该不会吧？对呀。啊，紫菜搞定了，但是那个还是半导体就不给你搞定嘛？对，就是有什么用呢？你就把简单的，比如说紫菜从1吨增加到10吨，可能也就增加个几块钱的感觉，对吧？对，1亿增加了2亿，然后这样，然后紫菜解决了，可是真正让人愁心的这个韩日半导体。根本不可能解决的。好了，我们就继续来关注吧。这件事情只会是越闹呢越精彩，到底有什么样的细节，或者有什么样的最新的消息，再来跟大家更新。另外一个更新的就是韩国和朝鲜又不好了。对，他俩这个关系，我真的是这个僵到已经就是说大家不可能再坐到一块儿了。你知道，这就很像我记得我去云南旅游的时候啊，大家就去形容说云南的天气。很像是18、19岁的小姑娘的脸。难道奥克兰不是吗？也是。奥克兰可能是4、5岁小孩的脸吧。不过奥克兰是不会冷，就是不会一天的温差那么大。但是云南是可以就是有的时候啊，你说会感觉到4季，就你真的是会白天的时候觉得可以穿短袖，晚上的时候要穿棉袄。它是这种不稳定，虽然说它4季如春，但是它一天当中也可以让你4季，就是它是这种天气情况，所以他会说为什么说像18、19岁的小姑娘的脸，然后我就觉得韩国和朝鲜之间，你说朝鲜是不是也像18岁的小姑娘，就是在谈恋爱的时候不好好谈就作，
你说这是韩国做还是朝鲜做？我觉得朝鲜做。这次呢，这个事件为什么会引起呢？我跟大家先说一下到底是什么，咱们大家来评评理，到底是谁作？就不能是一定要用作吗？那不然呢？行了，来看看啊，到底是不是作？首先呢，是前2天我们知道，就是韩国刚刚过了这个光复节，也就是他们所称的这个韩国半岛、朝鲜半岛的这个解放的这一个节日吧。然后在这个节日上呢，然后韩国的总统文在寅就说了，就说这个半岛统一，然后是一个大事，一个发展的方向。然后他觉得他有本事，反正他的意思吧，就反正就是说这是一定的，然后这个一定可以未来可以合到一起的。然后现在呢，即使我没有这个能力，但是后代韩国一定能把这个朝鲜半岛统一了。可是结果呢，朝鲜方面就直接啊，这算是啪啪的打脸吧，就直接出来就说了，说首尔妄图在韩美联合军演结束之后与平壤继续进行对话，奉劝对方说你就是尽早死了这条心吧。重点是他这个说的这个坑节儿啊，也是让人觉得说你想干嘛？你在军演结束之后说你要统一半岛，也是啊，是不是？你说这搁谁都心里不舒服呀。或者是说，尤其是像朝鲜对于这件事情非常介意。我们也知道，其实朝鲜最介意的就是到底会不会被政权会被拿下来，对吧？这个大家都是可以拿到明面上来说的。这是朝鲜领导人或者朝鲜政府他们最去担忧的一件事情。然后他们本来就很介意军演，而且也是一直在强调说，你们军演我就给你发不明飞行物，对吧？是不是？对，前2天不又发射了吗？就是各种的，不一定发到哪儿，然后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的飞行物。反正就是说，你要说真的闹僵，咱就僵。反正就是你知道。朝鲜就经常会有一种就是宁得玉碎不得瓦全的感觉。但是如果你站在他的角度，他就担心我自己的政权被人家给推翻，对吧？那么如果你在这个时候你军演完了之后，你说我们要统一，那我是不是会觉得你威胁到我的政权呢？那一定是啊，对吧？不光是你威胁到我的政权，就像昨天我们跟佩老师聊到，就说这个印巴关系，你不光是威胁到我政权，你是威胁到我的领土，这已经是2码事儿了，对吧？你现在大家说我们是2个国家。然后我们虽然是同一个民族，我们2个国家也就罢了，然后你比如说我们民族统一，也就还听起来还好，但它是半岛统一啊。而且他现在朝鲜呢，为什么就直接跟韩国说我们现在好像没有什么可以谈的了，我们该谈的都谈完了，就好像有一点点说我们就先冷战一段时间，或者说我们先冷静一下。谈恋爱的时候啊，你知道，就是我们先冷静，互相想一想的这种状态。其实他还有一个呢，就是我觉得啊，在朝鲜人的心里，他觉得韩国在这件事情上算是占便宜的，就很像说呢，美国帮了他们出头之后，比如说跟朝鲜谈好了，然后双方稳定了，然后韩国坐收渔翁之利，所以他心里有一点点记恨韩国。因为现在从面上看来啊，无论是怎么样，因为韩国有这个美国这个盟友，然后所以他相对来说，无论是从武力上，包括现在民意上，都占上风。如果按照他们所说的朝鲜半岛统一了，那肯定是韩国人更强势一些，对不对？你更强势一些，那肯定你在无论是政权上、文化上各种各样的渗透上面，你说他俩文化能有啥区别？是文化没有区别，但它渗透上，因为它接受外来文化太多了，它渗透上就会渗透力很强。所以我觉得朝鲜他本来心里想的可能是咱俩应该抱团跟美国怎么样，别你总跟美国抱了团，然后让我跟美国。他想不抱团行吗？对吧？他想不抱团行吗？你这军演是他想军演吗？又不是他想军演，而且他自己还得花钱呢，对，还得花钱呢。现在就是光军演完了还得花钱。所以我们就来看呗，反正现在朝鲜和韩国又是关系非常所以朝鲜又第8次发射了那个飞行器，就不明飞行物，没有不明啦，只不过就是哎呀，反正当然了，这次是2边都发射，两边都发射了，然后来试验对方的这个底线。所以无论如何，这件事情呢，现在啊，尤其是朝鲜、韩国、日本之间闹得非常非常的不愉快，谁和谁也不愉快。韩国夹在中间，其实是非常难做的。他现在后边还有一个美国在跟他施压。你以为美国会让韩国好过吗？那是不可能的。特朗普才不关心你到底怎么样的，他只要钱。其实说的不是很好听，但是就是这个目的。但是现在你知道吗？韩国也是玻璃心。韩国就说，因为不是他说完这个话，然后接着朝鲜就怼回来，打了脸。
打脸以后，然后韩国，然后就有说，哎呀，说，这个本来是朝鲜民族解放日，然后在这个之后呢，我们是希望那个可以大家统一，然后但是呢，你们现在这样的说法呢，就让我们觉得很受伤，很 hurt。所以这件事情其实对于韩国来说，它有一个比如说选举的压力。其实朝鲜的这个稳定，或者是朝鲜和韩国之间的关系的好的方向去发展，对于文在寅本身来说是一个功绩。你现在眼看着说这个功绩可能要没了，然后又跟日本闹成了这样，你觉得他自己不担心吗？他本来是可以风风火火。所以我们之前说了，当韩国总统的前几任太难了，没有一个是得到一个最好的一个，就是踏踏实实下去了。退掉。哎呀，这件事情不能再聊了，聊也聊不出来什么一个结果。我们只是每天早上再跟大家来做一些更新好了啊，看看到底呢这件事情是表面上撕破脸，还是真的就撕破了脸。我们来看一看这一次会谈完了之后，再包括了朝鲜的问题，会不会带来一个也看看中国这个老大哥会不会帮朝鲜说说话。这一次中日韩应该是不会，朝鲜应该不在他的讨论的范围之内。其实朝鲜很简单的，如果这段时间，比如说啊，日本和韩国消停了，不是日本，那个韩国和美国消停了，它也就好了。对，其实它也不这么多动作就好了。对，就只要是没有事情发生，其实大家相对持续的这种和平就不会被打破。其实对于很多的周边的国家，比如说对于中国，只要他们不闹就行了。你说他俩真的统不统一，没关系，只要他们维持在一个相对长期的稳定的状态，其实对于大家呢去休养生息、各自发展就是一件好事。好了，时间关系啊，已经到了早上的7:45，我们稍作休息一下，来听几则商家好介绍。回来之后带给大家呢其他国际方面啊，还有一些比较重大的新闻，跟大家来说一说。稍后回来。
冠名播出。大家好，欢迎回来！您现正在收听的是由 Panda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 Damien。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7点48分，继续跟大家来分享国际方面的一些最新的消息。我们把目光转到美国方面，最近呢，美国的动作也不少。整点新闻不是我们这个国际新闻里面怎么能少了美国呢？那是你说能不能有一天我们就1个小时不会讲到美国？就它没有动态，可能吗？难。就是因为现在特朗普每天发个推特就已经是一条新闻了，而且他总是发一些很大的事情，你说又不把它放进去又不行，对，是不是？好了，我们来说2件事，这个大事啊，真的是算大事。第一件事情就是关于枪击的这样子的一个事件，这个其实是一个挺喜人的一个结果啊，我觉得是不能说喜人结果用的形容词不对，不是应该的吗？是应该的，但是呢，确实让大家觉得有点欣慰。说到的就是什么？美国警方挫败了3起大规模的枪击的图谋，现在有3名的白人男子已经是被捕了。是，然后这个也呢是在昨天的时间，然后美国的康州、俄州以及这个还有加州吧？加州不是，你看你这个打乱我，康州、俄州和俄亥俄州。他是说加州发生过大规模枪击事件。对。好，你继续。康州、佛州和俄亥俄州这3个州同时呢破获了3起大规模枪杀的这个图谋。然后在这次里面呢，其实3地的警方都一直是观测在网上的一些动态，然后发现了这3起他们发布过有关于策划以及策反的这些一些就是一些帖子，然后包括文字的内容。然后他们发完了以后呢，就并且还说威胁社会，他们要做出这样的事情。然后呢，接着近日不等于说就发生了这些各个起枪击事件，这警察局呢就把这些的关键词，这个美国的 CIA 监控就更加严格了。其实这个是应该的，而且讲真的，如果我们知道啊，就说在网络世界当中呢，有很多的高手。可是讲真，如果要是政府部门可以跟外边的网络高手一样去监控，其实是一个非常有效的去阻止类似事件发生的一个方法。不论是你说你在网上发帖子，你是在 Facebook 或者在什么样发动态，或者是说你直接用短信，用什么其他的方式去发，如果都能够去快速的捕获，并且去找到比如说他们要做的这件事情的地点，那么就可以阻止类似事件的一个发生。你看啊，首先咱们拿康州的这件事情就说，首先呢是康州的警方呢就接到线报，然后就说有一个人呢试图在网上购买步枪的零配部件，然后打造一把属于自己的步枪。然后呢，接着他并且然后鼻孔都睁大了。对，大家发现了以后，因为他是买零配部件其实还好，但是发现他买的这个配件呢可以组成一把半自动步枪。然后呢，他就是东家买这一块，完了西家买那么一点。但是因为现在太敏感了，这些卖的人都担心。然后呢，接着警察呢就默默的去关注了这个人的脸书，然后就发现他在脸书上发表了说他也对大规模枪击事件非常的感兴趣。然后呢，警察就在就是取得了搜索令以后，然后就发现他用多人的名字买了多种不同的零配部件、弹药、防弹衣以及战术设备。哇，好可怕！对，然后在16日那天就发起了这个就是一个搜捕行动。然后他也发现他发了很多短信，然后他还跟各种人阐述他的这个思想计划，所以让人得个正着。所以这件事情啊，之前不是有过一个阴谋论吗？我觉得真的，现在听起来，好吧，我还叫它阴谋论好了。是说什么呢？就是说，在这个所谓的恐怖主义 1.0 版过去之后，这个2.0 版的这一群人，也有人在猜测说，你说他们背后会不会有个组织在训练他们？是有人这样说的，就是说这些人，就像我们之前也在新闻当中跟大家分享，你真的能够拿起步枪去扫射的这件事情。其实对于人类来说，它不是一个普通人可以去做的行为，而且你说像组步枪去买零件，怎么样去拧等等这些，如果要是光靠一个人去想，或者是说你只是看了一些电影然后去吸取的，我觉得这不太可能。所以会不会真的背后有人在
训练他们。我再跟你说另外一个啊，就刚才我们不是说了这个康州嘛，我跟你说佛州的这个有多可怕啊。佛州的这个人呢也一样，他就是说阐述了他的这个想要有大规模枪击案的这个事件，然后但是呢，在警察发现了他的短信的时候，他说了多可怕的话。他说学校是一个脆弱的目标，他说我更有可能向3英里外的一群人开枪，他说我想打破连续杀人的世界最长纪录，并且他说我要是能杀死超过100人会很好，我已经有一个非常好的地点选择。然后呢，同时还配上了一个笑出眼泪的 emoji 表情，对，表情包。你想想这个多可怕！他说学校首先是学校吧，然后他要在3英里外向这个人开枪吧，然后再来是他想要打破的是这个杀人记录，并且他说他要杀死100人以上。你说这些人算不算精神？你说如果他没有抓到他，多可怕！不是，你说这些人算不算是精神有问题？那你要说那个特朗普就说开精神病院嘛？对呀、嗯，你说这些人正常吗？我就一直就是觉得，如果要是能够你说他是报复想社会吗？还能够做出来，嗯，他绝对不是一般人，要么就是在我看来，要不然他是就是精神病，对，他精神肯定是跟异于常人的，要么就是他受过后边的各种的训练，让他变成了如今的这样的一个杀手。因为我不觉得人类自然而然会形成这样的思想，还是我突闹。另外一个呢，就是说俄州的那个。俄州那个现在不等于说有人是买这个弹药要组装枪，然后说要策发这个袭击案，然后有人说要去学校这个进行枪击案。那另外一个呢，当然就是这个现在已经被爆出来，它是一个种族性质的，然后是因为他在一些社交媒体上 PO 了很多关于穆斯林的这个场所的一些社区，然后他的目标呢则转向了这些少数族裔。好可怕！我不知道是不是我的这种阴谋论成立啊？大家也可以来说一说你对这些枪手的感觉，他们到底是应该被关进精神病院，还是应该去查查他们幕后到底有没有？现在反正美国呢，就是又在游行说控枪这个事情，然后呢也没有任何的结果。但是这3次这个破获的这3起案件呢，现在按照警方来说，确实是一个方向。对，就是如果要是真的能够遏制得住的话，那起码你就是减少了数量上嘛，对不对？你不敢说完全控制得住，但是说起码说有一些就不该发生的就。当然，伴随这条新闻呢，然后现在说完这个沉重的新闻啊，那跟你说打一个，在最后一点点时间，就是说 Facebook 呢承认了在录大家的录音。就是因为为什么会发现这些事情？为什么？是因为首先有 CIA 美国中央情报局，然后还有包括一些社交媒体，经过这样大规模的这样就是杀伤案以后，他们就确实承认了，他们也确实在录取一些客户信息语音。其实讲真的，如果在这样的一个社会当中，这样的一个不稳定的环境当中，会不会大家在接受上，就是接受度就会认知就宽了一些？不过因为时间的关系啊，已经到了7点57分，我们得稍作休息一下了。不知道这件事情发生之后，这一系列的事情发生之后，会不会对西方人造成一定的影响？是。
大家好，欢迎回来。您现正在收听的是由潘达 TV37以及 FM906正在直播的整点新闻。今天是2019年8月21日，农历7月21。首先，让我们来了解一下新西兰方面的最新消息。副总理 Winston Peters 本周做手术，总理亲自开发布会宣布他的病假。新西兰总理简辛纳日前在内阁新闻发布会上宣布，副总理 Winston Peters 将接受一次腿部小手术，本周无法返回工作岗位。简辛纳介绍，Winston Peters 遵循医生的嘱咐，将接受一次小手术。周一参加完了内阁会议，但本周余下的几天时间都将休养病假，以便手术后的康复。据悉，他的腿部问题与年轻时打橄榄球有关。媒体分析认为，简辛纳专门开发布会宣布此事是希望打消外界的疑虑。毕竟 ，Winston Peters 已经74岁，他的健康也一直是外界关注的焦点。据悉，Winston Peters 在2007年曾经接受过一次膝部手术，当时也是为了治愈打橄榄球留下的一些旧伤。小学校长接受第6版涨薪方案，与中学校长同筹。校长工会组织 NZEI 周二接受了政府的最新版涨薪方案。教育部同意将小学校长的薪酬提高至同等规模的中学校长水平。上周，教育部公布了新方案的细节。NZEI 接后推迟了原定于上周举行的罢工。NZEI 主席称，这是政府向工会提出的第6版方案，是漫长而艰苦的斗争结果。为了这份方案，小学校长们斗争了将近1年半的时间，并先后以小学教师工会一道进行了3次罢工。这份新的方案内容包括向小学校长提供了中学校长同等的薪酬，学生数不足50的学校薪酬与50到100名的学生校长相同，未来3年每年涨薪3%等等等等。小学校长罢工虽然平息，中学校长又要有新的动作了。据悉，中学校长工会与教育部的薪酬谈判失败，他们将在本周举行投票，决定是否举行全行业行动。商业委员会报告出炉，新西兰加油站竞争不够激烈。新西兰商业委员会今天发布初步报告，指出新西兰加油站缺乏足够的市场竞争力。报告全文将在今年12月发布。商业委员会主席表示，新西兰加油站进入新西兰市场后，会面对几个成熟的加油站挑战，包括 Z Energy、BP 以及 Mobil 这些加油站利用他们之间的互相安排，垄断了新西兰90%的汽油以及柴油供应。新加油站无法进入这些销售网络，在缺乏成熟油品批发市场的情况下，很难建立起市场品牌以及营销网络。新西兰油价居高不下，很多人诟病是因为油价中包含各种高额的税费。数据显示，新西兰燃油公司的燃油平均毛利率在2013年为每公升13纽分，在2017年则涨到每公升21.3纽分。随着几年间，新西兰整体通货膨胀也只有4%。接下来，我们将目光转向国际方面。力阻无协议脱欧，英国工党党魁再提前举行大选。据报道，为了阻止英国在10月31日无协议脱欧，英国在野党工党党魁科尔宾19日再次提出，希望可以提前举行英国大选，表示保守党让国家失望，大选是让英国政府改变未来走向的方式。目前有政府内部文件曝光，如果英国无协议脱欧，物资将会出现大规模的短缺，包括燃料、食品以及医药的不足，各大口岸将会出现大塞车。不过，政府官员随后出面灭火，负责人将协调报告。以上就是本时段的整点新闻。
早上的8:06，我们一起来关心一下新西兰主要城市今明2天的天气预测。以下的天气预报是由玉山食品 KCH 独家冠名赞助播出的。我们先来看新西兰北岛的北部地区。那么昨天呢，经历了晚上的一场大降雨之后呢，今天可能在部分的地方会看到些许的阳光，但是阵雨的天气呢会持续下去。气温方面相对来说是比较温暖的。奥克兰今天最高是15度，最低10摄氏度。北岛的南部地区今天也全部都是阵雨的天气。那么在气温方面呢，相对来说是比较舒适的，温差也不大。惠灵顿今天的最高气温是12度，最低气温是6摄氏度。再来看一下南岛，南岛北部地区也是一样的，全部都是阵雨的天气，但是呢，偶尔是见得到阳光的。气温方面 ，Nelson 最高温度可以达到14度，最低温度也有6摄氏度。再来看一下南岛的南部地区，南岛南部地区呢，今天也基本上都是以阵雨的天气情况为主。相对来说，西海岸，比如说像 Milford Sound，雨势可能会比较大一些。气温方面，基督城最高气温是12度，最低3度；皇后镇早晚还是比较凉的，最高气温虽然有9度，但是最低气温仍然是在零下1度。到了明天，这一股降雨并没有走远。基本上明天大部分范围之内还会是有雨的天气，而且雨势相对来说可能比今天来的要更大一些。气温方面跟今天差不多，奥克兰明天的最高气温是15度，最低气温10摄氏度。2019新西兰
大家好，欢迎回来。您现在收看、收听的是由潘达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 Damian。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8点钟过后，我们开始跟大家来分享新西兰方面的新闻的内容。不过，在我们说新闻之前，还是请大家来加一加我们的 YouTube 和 Facebook 的直播平台。你来啊，你来啊，你把这个宣传要说一下。有人帮我打。好，如果在看我们的电视的这个观众朋友们，如果大家在 YouTube 上可以搜索我们的 Panda TV 37，就可以找到我们的频道了。大家可以先关注，然后再点赞我们的节目。对，然后同时可以通过我们的这个实时直播互动平台来给我们留言。对，我们能看到。我们又多了一个新的平台，就不光在微信上互动，然后可以在这边互动。如果大家在9点之后到了公司，依然可以跟我们来互动，悄悄互动，对，都不用掏出手机，还可以看我们。谁想看？然后同时呢，还有包括我们的 Facebook， 我们的 Facebook 直播呢，大家可以搜索，在 Facebook 搜索 NZCM News， 然后就可以搜索到我们整个集团的这个 Facebook page，也可以来观看我们的这个直播。当然，它也会跳转到我们这个 YouTube 上面。然后我们现在还是希望大家能多多关注我们的 YouTube 平台。我们老板给我们布置的任务，如果数量不够，我们俩就要消失了。今天已经周3了，然后在周5要达到1000。我的心。你说有点忐忑，要唱起来了是吗？我要唱段忐忑，对，会不会加了很多粉丝？对，然后你那话被截出来，你就会像那个之前那个雷军，然后放那个 Are You OK 的那个歌。我一会儿要唱段忐忑，放到 YouTube 上涨点粉丝。好，然后希望大家来多多关注我们的 Panda TV 37在 YouTube 上的数字平台。好了，我们继续跟大家来分享新闻的内容，还是按照我的理论，我要先跟大家来说一说新闻早知道，对吧？好。来，从国际新闻开始。那么当然，刚才在上一节当中，我们主要是跟大家聊到了现在中日韩朝鲜有一点紧张关系，但是都是双边的。然后紧张，然后当然呢，韩国的外长康京和也在昨日启程去参加今天在北京举行的中日韩3边的这个外长会议。是，然后我们也会持续跟进，看一下有什么消息。中国跟其他这几个国家没有双边，是他们互相之间。中国现在有一种老大哥的感觉，就说，来，你们说说吧。对，来，你们来说一说。但是你说中国能大家各有各的问题，我们就说一说嘛，聊一聊。好了，我们来关注到底能够谈出什么事情来。在新西兰方面，快速的跟大家来说一说新闻早知道，有几件事情要跟大家更新。第一件事情就是关于毛利土地争端的问题。昨天呢正好是毛利国王登基的纪念日，那我们总理呢是应邀去参加了，结果就被点名批评了，说他呢关于毛利土地争端的事情不上心。我们一会儿来看看到底是不是这个问题。是。然后还包括呢，现在刚才我们也说到了，现在网络真的是成为了这个恐怖主义思想散播这个谣言的一个平台。然后美国也确实，刚才国际新闻中，美国也通过这个社交媒体打击了3起企图的大规模枪击事件，然后抓获了3名白人男子。然后现在呢，新西兰呢也将会通过限制条款，一方面来限制囚犯的通信，同时呢也来限制这些不良信息在网络上的传播。是的，那么一会儿我们也会跟大家来说这件事情到底是不是法律改了或者条款改了的问题，就能管得住的问题。还有一个呢是当地的民众说的自己的亲身经历，非常的具有代表性，骇人听闻。很具有代表性，回来就会跟大家来说到。那么另外呢，就是政府现在又有了一个新的想法，是这个部门呢，好像听起来是算是这一届政府他所创立的众多部门当中，我还稍微有一点点兴趣的。我觉得这个是好的势头。是什么？是什么部门呢？就是专门为每一个政党的政策来评估到底要花多少钱的部门。用白话说的话，就每个政策都是要花钱的嘛。那么每一个这个花多少钱，不都是政府自己说的嘛？或者每个政党它是独立机构吧？现在就变成独立机构评估你到底这个政策能花多少钱。是。那么到底这个就是我们说这样的一个部门应不应该存在？我们现在听到国家党政府的说法是说，不是国家党政府，国家党的意思是说觉得不能够相信政府。那么到底为什么？那要相信谁？反正相信我自己，政府，相信你的心。我们一会儿会跟大家来聊到这个话题那么当然还有一件事情，就是关于商业委员会昨天出的初步的报告，说新西兰的加油站竞争不够激烈，总理也直接表态说要为人民做主来降油价了。
那具体怎么降？现在这个几大的这个加油品牌，然后出现一个垄断市场，新品牌进不了新西兰市场，无法打响这个品牌以及销售网络。那只是真的降油价就能解决的问题吗？我们要看看政府要怎么来做。好了，我们一条条跟大家来说。首先更新一些剧情啊，就是更新了，我们总理又被怼了，这次是被自己人怼了。我们说毛利土地争端的这件事情跟这个 Fletcher Building 啊他们的争端，首先第一件事情就是这些人还没走，他们真的够坚持哦。你刚才他们还没走啊？我以为你刚才骂脏话，吓我一跳。是吗？你刚才说他们还没走，然后我以为我听着，我想说，哇，小娇现在是放飞了吗？那是不可能的嘛，是不是？他们还没走，这个真的是够坚持，不论说什么，你说是不是够坚持？大风大雨，仍然前2天那风大成那样。昨天我播新闻，然后看见那个全国挂小旗子的那种天气预报，然后他们居然还在外面没有走，一直都没走啊。首先这是坚持，第二件事情呢，就是不是一直总理说嘛，说这件事情他宣布了，说叫停，大家呢都先不要动，对吧？直到呢这件事情和平的解决之后，我们再来看究竟呢我们怎么样去处理毛利土地的争端。那么昨天出现什么事情呢？就是昨天是毛利国王的登基纪念日。那么当然在这个纪念日当中呢，每一年都会邀请到政府的最高领导人，我们就说今年就是总理嘛，去到现场。但是因为这个整个的纪念日的活动呢是完全不可以对外公开的，在Rotorua，所以就没有任何的就是现场的一些内容出来，只有这张进去之前的一张照片，还是只拍到了总理半张脸。所以 anyway 了，大家也知道，就是毛利的那个很多的这个 temple 是不允许拍的嘛，所以这件事情不是重点，重点是什么呢？就是大家在这一个可以说是活动当中，又是毛利的族裔他们如此重要的一个纪念日的活动当中，就问到总理关于说这个毛利土地争端你怎么看的？然后呢，首先是总理在接受采访的时候就说，他说现在政府的角色还不是可以就是直面的去解决这个问题的角色，他还仍然认为说呢，这个应该是交由毛利自己去，毛利人或者毛利族裔自己去解决。但是人家不满意这个说法呀。对啊，因为现在的状态是这样的，就是毛利的族裔他们或者毛利的部落又分成了2派，一派呢变成说支持就是接受我们这个条件嘛。对啊，就是还我们80%，是几十个%。80公顷还是怎么样？对，反正就是说我们就算了，剩下就让人家去开发。然后还有一部分人呢，是毛利他们自己部落当中的这个坚持派，就说一定是不允许的，就直到政府要把这块土地完全买下来。不是，但是交还给毛利。对，我们之前就说了，你让政府买下来，也是就说变成 reserve。就完全就以后都不可能再开发了，就是等于说是政府所有了的这种感觉。所以这件事情呢，就是这不是他们的一个诉求嘛，等于说毛利部落自己在争端。所以总理的意思就是说，这件事情交给他们自己去解决。你看你是不是毛利国王可以出个面，调个停？对吧？原来是这么回事儿。对啊，就说这件事情你们来谈，政府出面好像不太好看，这个意思就算了。但是呢，我们是听到毛利的有一些的算是有头有脸的人。就对他的这个说法就很不满，抨击了。比如说的毛利现在还有毛利党，只是这一次没有进入到国会当中嘛。毛利党的党魁就说了，他的原话的意思就是说，他说呢，政府你看啊。你在处理比如说像基督城恐怖袭击事件的这个时候，你是多么的积极 ，fast action， 对呀，你冲的特别前面，然后呢，以最什么训而不及掩耳盗铃响叮当之势，对，把这个问题解决了。他说你这个气，然后控枪也就控了。对呀，他说你这个气是哪儿去了呢？现在为什么变冲，就是到了毛利的族裔，或者是说呢这个土地争端上，你怎么感觉好像没了呢？怎么退缩了呢？而且他还提到一点，他说你工党政府在上一次大选之前曾经是说过的，说这个关于Waitangi法律相关的一些事情，你们是会着重的去处理的。关于毛利的一些他们种族的问题呀，他们的一些诉求啊，你们也会关注的。把当时大选搬的这石头又扔回来了。对，他说现在就砸到你脚下。说那你怎么不就是看你能不能砸到你自己脚就是了。对，就说那你当时的承诺这也不去履行啊，这件事情就明显的是Waitangi条约当中的部分的内容，对，那你怎么就不管了呢？所以就被人点名批评了一下嘛。但是其实你说他不管，然后现在 Fletcher Building， 然后作为这个新西兰的他们说支柱的建筑公司，这个开发商，然后
这件事情介入，政府介入就已经是让大家有一点点，已经是有一点点就是觉得为什么政府要介入一个这样的一个事情？明明就是已经被买了的土地，几百年前就被买了的土地，然后现在拿出来，政府首先第一个不让人家盖了，然后损失方面现在在背的是这个商业公司，是对吧？然后另外一方面呢，现在我们的副总理不也说了吗？没解决之前就别盖，对吧？那现在等于毛利部落，然后又说了，关键问题就是他就算让盖，你觉得现在他动得了工吗？那毛利的那个在抗议者，那可能会上升到冲突了。对呀，那就是冲突了，那不可能的。所以这件事情，我不知道大家听完了之后现在的感觉，就互相推呗。政府是说你们自己解决，然后呢，毛利的部落是说，那你政府应该解决。那这件事情到底谁解决？今天还有一个重要的事件，我们会持续关注啊，就是毛利的叫什么来着？皇帝。国王，不叫皇帝，国王，毛利的国王今天会出面来说这件事儿，我不知道他说话会不会好用。但是你也知道，毛利国王可还有这么多部落，大家其实都是藩王，有那么多小部落。藩王好像挺形象的啊。对啊，你是那些是藩王嘛？因为其实你说真的，毛利这个组成呢，在新西兰每个地方都有自己的毛利部落，然后毛利部落都有酋长。酋长完了，底下还有什么不同的村落，然后这些，它其实是一个很，你不能说它是原始，但它是确实一个很传统的一个这么一个政治体系。你国王，你跟比如说，就像泰国很多这个亚洲国家的这个国王，你真正实际上能控制到底下吗？现在泰国还行，泰国可以了，但是那个别的国家，你像都不行，你像马来西亚。这些都不行啊，对吧？每个地方都还有不同的什么这个拿督啊什么的，对吧？你现在就等于是各个藩还不同意呢。所以这件事情你说怎么解决呢？我不知道大家听完了之后会不会觉得这是一个非常烂的一笔账啊？就说那政府，我就觉得当时如果他不出面就还好，你出面了，但是当时不出面已经要上升到冲突了，他必须得出面了。你说当时这个。警察不是已经跟他们都脸贴脸了吗？然后并且他们也去拦路了呀。那这如果是再这么下去，那就冲突了。那冲突会不会是件好事呢？就是如果在这件事情上，比如说真的冲突了一小下，以新西兰的这个方式不会的，不可能让它冲突起来。所以这件事情啊，欢迎大家来说一说，不知道大家怎么看这件事儿。那么还有一件事情跟大家也是这一节当中快速更新的，就是关于澳大利亚的那一位主持人，不是说了我们总理的不好嘛，而且用词还是比较难听的，对吧？对。然后当时不是还说澳大利亚的一些民众也是支持，就认为说呢，新西兰的领导人在这件事情上不应该去指责澳大利亚，因为自己做的也不够。对。而且就好像说别人的事情，你如果你要能放弃牛羊，我们就放弃煤炭，这个意思不就是这么还支持了一下？其实当时说完了以后，好多人就鼓掌了嘛。对呀。但是他就是用词太过粗鲁。结果这件事情现在上升到了什么呢？是上升到了对女性的侮辱。你知道现在这个主持人被各国际社会骂惨了，就说他是因为我们的总理毕竟是女性，然后呢就开始说了。当然了，你看这件事，咱们之前说了嘛，自己家里人可以骂，就是我们自己可以说。但是你别人不能说。其实他当时说完了以后，我个人也觉得说轮到你说话，所以大家都觉得就轮到你说话嘛。所以现在这个主持人就被国际舆论在抨击说，你看现在很多的男性，因为他正好又是男性，白人的男性，对吧？主持人他说，你看就是对女性有这种歧视的思想。他说，你要是形容一个男性的领导人，你绝对不会用你用到的那些词儿。对，这就又来了。这也对。对吗？不是，我就说他这个找的点，就是也是他这个找不，当然我们不是说抨击的这件事情对啊，但我说他找的这个点，你说是不是？就像上次我们说这个律师穿裙的这事儿一样，是穿那个 cocktail， 为什么他不能穿什么？对吧？你是只是正好撞到这个枪口上了，对，他是真的就撞上了。然后呢，最近一段时间，所以很多人都去采访这位主持人，就是澳大利亚的这位主持人，说黑红了。他就说，你是不是就是从始至终就类似于像歧视女性啊，性别歧视，怎么样？然后呢，这个主持人反正嘴也挺硬的，他说我是从来没有过的。如果你可以扒呀，你现在不是厉害吗？我成年你把我以前的拿出来看，你看我没有曾经说过一句是跟女性歧视、什么性别歧视相关的。他说找出来算你牛。那现在澳洲民众怎么说？沉默，对吧？你不觉得这件事很奇怪吗？澳洲因为现在啊，跟大家来解释一下这个事儿，
之前发生的不是在太平洋这个岛会议上面嘛，岛国会议上发生的这个事儿，他说的这个言论，说了言论以后呢，首先第一方面是我们新西兰人觉得不舒服，对吧？就是说我们自己国家的总理，我们自己可以说，但你不能说。澳大利亚一开始也是说，澳大利亚的总理我们能说，你不能说。然后，但是后来他作为一个公众人物说了以后呢，这件事情呢就一下闹上了这个世界的这个版面。然后呢，包括很多美国媒体都在报道，然后现在呢，他就被抨击了。可是抨击完了以后呢，哎，两国人民不吱声了，安静了，就外边的人在抨击。对，所以我就说啊，有的时候很多事情真的是很难讲，就这个话呀，说到什么程度，哎，就指不定会发生什么事情。所以现在呢，就把这件事情也快速的跟大家来更新。时间关系啊，已经到8点27分了，我们稍作休息，回来之后我们再来聊一聊关于这个监狱当中寄信的事情，到底该不该改法？是。18。早上的8点30分，还是快速的来关注一下奥克兰主要高速公路上目前的一个路况的信息。我现在真的看到红色无感。昨天的路况特别好，是吗？昨天你不在的时候路况特别好，这么弄得好像我弄成拥堵一样。然后你不在的时候天气也特别稳定。
然后但是啊，设备坏了呀。对吧？网坏了，我跟你说，就得我坐在这儿才能镇住。对，真的也是。好了，快速的看一下路况信息。好了，1号高速从南往市中心的方向，现在从帕帕库尔开始一路到市中心，没有通畅的路段。黄色我已经不报了啊，就是红色交通拥堵的路段主要集中在 Princess Street 经过 Mount Wellington、Ellerslie 一路到 Greenland。其余的路段现在全线也都是黄色车多的状况，没有黑色，我都已经你知道勾不起我的激动的心情。好了，有一部分有，20号高速上啊，不是在1号高速，在没到那个相信交通局，好吗？好了啊，按新西兰交通局的来啊。我们再来看20号高速，20号高速的西向上是 Lambie 经过 Roscommon 到 Massey 红色交通拥堵 ，Massey 到 Wellesley 黄色车多，过了 Wellesley 之后恢复绿色的行驶畅通。东向上 Maurora 经过 Dominion Road 是红色交通拥堵，过了 Dominion Road 之后呢，现在一路到 Queenstown 断断续续的还有一点点黄色车多，过了 Queenstown 之后就恢复了绿色的行驶畅通。再来看16号高速，16号高速呢，今天前半段反而是堵，后半段还比较通畅。18号经过 Lincoln、Tiatatu、Roseback 到 Greenouth Road 现在都是拥堵当中的，过了 Greenouth Road 之后再往市中心是黄色车多的情况。最后再来看一下北岸，北岸跟早上的路况差不多，还是拥堵的路段，那几个口仍然在堵。从 Otaha Valley 开始吧，经过 Greyville， 现在一路到 Eastman Road 都是大排长龙的红色交通拥堵。过了 Eastman Road 之后到 Oniva 也是黄色车多，过了 Oniva 之后就全线恢复了绿色的行驶畅通。以上的路况信息是由Honda本田汽车独家冠名赞助播出的。我们再来快速看一下财经信息。新西兰的 NZX50 指数是上涨了101.36点，是报10803.84点；上证综指下跌3.09点，报2880点；道琼斯工业指数下跌了93.96点，现在是报26041.83点。那昨天涨的不少，所以不是前天涨的不少，所以到26000。昨天也在涨。昨天也都在涨，好了，我们再来看一下汇率方面，纽币对人民币现在是4.5167，纽币对澳币0.9423，纽币对港币5.0312，纽币对美元0.6416，美元对人民币已经到了7.0598。好了啊，那我们继续来关心一下新西兰方面的新闻。刚刚呢是说到了关于毛利土地争端的事情，大家认为啊，怎么个感觉？有人说是想起了想起了孙杨和霍顿，解释解释为啥？我是这么理解的啊，刚刚我看到我就说，大家刚开始可能会有一些很多的这个国家之间的民族情绪在中间，但是后来这件事情真的闹到就上升到一个国际舞台的时候，大家就想说我们闭嘴吧，你知道，就是看你们怎么说。但是后来呢，你知道这种事呢，到最后就是不了了之，那能怎样呢？对吧？大家现在就是图一时爽。我们就来看看呗，到底怎么回事啊？看一看最后到底是就是没尾，这个人会不会就一直嘴硬？他肯定会啊，那有什么好？他就说你要是能挖出来我歧视女性的，那你就挖。那我觉得人也挺棒，硬气。对呀，他就说我没有这个意思，我就是觉得他这个话说的不对，所以我单纯的就对这件事。但他就用话就稍微有点过分，就是这样了。好了，这件事情就放这儿了啊。我们说回这个关于寄信的事情。我们知道现在的态度是很明确的，就是政府认为说，那这个法律是不是该改了？现在这个态度明确，我觉得啊，政府的这个态度明确，说法规要改，但是说这件事是不是错，是错吧？但是谁来背？法规背。对，没人出来背。来，我们跟大家，我在说这个到底政府怎么个改法之前啊，先跟大家来说一个真人真事儿。这是在这个我们说基督城枪手的信件寄到了俄罗斯的支持者手中之后，他来说的他自己的一个亲身的经历。这个人是怎么回事？你说这个俄罗斯人说的经历？不，就新西兰本地人，也是跟邮件有关的，或者信件有关的。他是怎么回事呢？他是说，其实他的家里人是进监狱了。那因为什么原因进了监狱呢？他是犯了破坏财产，就是房子和纵火罪。这也算是不是小罪了，对吧？对，就被关进了监狱。那么我们也知道，按照新西兰这边的现在目前的法律规定是说呢，囚犯是有权利写信的，
而且是尤其是给家人，你是可以用这是放在第一个通信的方式人权嘛，对吧？这是人权。只不过呢，就是如果你其中的内容比较过分的，那可能你会被拦下来，会被拦下来。所以他经历的是件什么事情呢？就是他自己的家人，不断的给他写信。但是这个信件的内容是非常可怕的。这信件的内容就包括什么呢？包括就说是你们导致了我犯罪，是你们不对。是那种责怪性的。对，就说是你们影响了我，然后导致我有这种思想扭曲也好，怎么样也好。对，或者是就是说呢，这件事根本不赖我，是你们的造成的。我现在，所以他没有悔改的意思。他完全没有。然后呢，他在监狱当中就变成了，一开始还是说就赖你，对，是 blame。仅仅是 blame 就是责怪，后来就变成什么呢？开始恐吓、诅咒。就因为是自己的家人，所以呢就非常了解的，所以他就开始非常 detail 的诅咒。比如说，我要把你的某一辆什么品牌的什么车烧掉、砸了，说我在外边跟黑帮什么有什么样的联系，或者是说下个周末你们不许出门啊，你要出门一定就可以怎么从天而降。那不吓死了？对呀，是不是就吓死了？对啊。所以他这一名我们说新西兰这个女性就开始跟惩教部联系，跟这是一个洋人，本地的洋人就开始跟惩教部联系，就说我不要再收到他的信了。就是你给我停掉，我这个已经侵犯到我个人的隐私和安全了，而且警方也出了这个叫什么，就是类似于像禁止令，就不让他再给这个他，就像比如说你不能去接近谁多少多少，然后现在就是不让你寄信了，对，就是 exactly the same thing。然后后来又发生了一件更恐怖的事情是什么呢？这个在服刑当中的人员开始跟他的狱友说他的经历，他的信被禁止了，给他洗脑。然后就开始用他狱友的名字给他们家寄信，这件事也太可怕了吧！这样的事情，而且不是说只是持续了1周2周啊，持续了多久？3年。那后来呢？现在是完全被禁止了。就是说，他周围的人就到这个地址的信都被禁止了。可是这件事情居然他们都没搬家，持续了3年呢。搬家了，但是后来因为是家人呢，你随便问谁都会知道的，对不对？3年的时间才被完全的禁止，你不觉得这个的确从这个女性的角度，你想，因为你是家里人，他就威胁你说你这个周末不要出门，或者你的孩子今天不要在某个学校出现哦。对，你说这吓不吓死人了？这个3年，我刚才不就说嘛，这种就是骇人听闻，你说是不是？你就大家这种听到以后就觉得说，哎呀还好。我身边没有这样的一个事情，但是这个事情就引发大家讨论，就是说你是赋予他人权了，但是那谁来管我的感受呢？就是你想想，3年的时间才全部，他没有收到这个信。他说他现在的心理阴影已经到了，只要看到信封，他就害怕。对，你怎么知道他威胁你那个话？而且他说的有板有眼的，比如说我外边有人。什么谁会去你家怎么样，并且比如说我的监狱里接触了这么多人，那就算你外面有人也很正常嘛。监狱里面有这么多黑帮的人，而且他关键问题是还让狱友给他写信。那你知道狱友，所以大家就在说，所以惩教这个部分，惩罚了，但没有起到教育的作用。而且关键问题就是，既然你现在法律有这个规定是说你要看信的内容的，那你怎么会让这多仇恨的言论呢？多么恐吓的这样的信啊，都寄到他手里。所以到底谁要来背这个锅？谁要来背这个锅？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政府是怎么说的。那政府现在的意思就是说什么呢？首先，杰森·戴尔顿对此事的表示，他说现在呢，法律不允许完全去封锁监狱内跟外界通信的权利。同意。因为毕竟呢，这个东西不是说所有的人寄出去的信，对，都是。还有时候有一个心理寄托嘛。对，明白。那不是所有人都是坏人。赞同。那么，但是他也说，那肯定还是有漏洞。是不是我们应该通过什么样的方式？比如说，是不是给狱警更大的权利，让他们去监控信件的内容，让他们呢有更多的。难道他们没有监控吗？对呀，这就是我在讨论。因为现在目前为止，新闻说，目前为止现行的惩教法规定，在满足某几样条件之后，就可以扣押这个囚犯的信件。首先第一点，有证据显示该信件危及其他人，这是第一点。第二点，信件内容鼓动犯罪。第三点，威胁或恐吓他人。然后第四，对监狱安全造成威胁。那刚才这不已经都占了吗？
是不是？每一件都占了，那为什么还能寄出去？所以这是其一。然后我们现在不是说嘛，说这个 Jacinda Ardern 现在也是对，主要就是惩教部长 Kelvin Davis，他是最主要的负责人嘛。对，他就说他现在呢，政府的部门正在就这个法规和法案本身进行一个探讨，并且会在未来2周当中给大家一个答案。可是我在看到这篇新闻的时候，我的感觉跟你一样的呀，就是他们现在我发现新西兰这个有意思啊，就是说，这个 Kelvin Davis 说的是散播仇恨言论是绝对作为充足理由扣押信件的。但是目前我们有关部门正在进行法律修改进行研究，然后我们会在2周之内给出答案。他没说错他没说我们错了，我们不应该把这个信寄出去，对呀，就是我们不应该对这个女人造成这样的威胁。你看，给我的感觉是这样啊，他可以说现在呢，扣留信的这个，可以说是范围不足够广。你要改，你只能改这件事情，你不可能不让所有人寄信，对吧？对。那你只能改的是什么情况不允许把这个信寄出去。对。那在我看来，这个已经够宽了，只要你威胁到他人。只要你有这个，他想要细化到什么程度？对呀，我就想说，那你还要包括，就比如说脏字儿，然后也要扣，就是那一类的。所以给我这个国家党跟我们的，就我们俩的感受是一样的。国家党的意思说，这个法律本身没问题，你不要再浪费你的时间再去修法了。你应该把你的时间花在怎么样去执行这件事情上。现在我们看到寄出去的信，比如说像这个恐袭的罪犯他寄出去的信，他就是在鼓吹煽动犯罪，对不对？那你像这个女生她收到的信，那就是对她的人身财产什么造成了威胁呀。这你有足够的理由把她的信留下来。他也是鼓动犯罪啊。对呀，鼓动犯罪、恐吓、威胁，然后同时他不是联动狱友吗？那就是对监狱安全造成威胁啊。对呀，你说这站齐了。他已经都站齐了，所以我就是看到这个新闻之后，再加上政府现在给出一个回应，我不懂他到底要改什么？不是，我觉得像现在我们生活在这样一个民主社会啊，对吧？民主的社会，难道真的没有人愿意站出来说这件事情吗？就是他既然不说，难道就没有人站出来抨击他们吗？当然，国家党现在抨击啊，猛烈。国家党国家党猛烈抨击。可是国家党毕竟站在反对党的立场上，大家有很多时候就觉得你抨击的这个，所以现在的这个事情就是这样，就说呢，政府是说不要修法嘛，2周之内给个解释。那国家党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你真修法，我就开始，我要就是类似于像我要开怼了，你这件事情就是浪费钱呀，你是浪费时间在这，你到时候还要再公投，又加一公投。这个应该是不至于到公投，但我真的觉得这个法律本身修改的完全没有意义。对，就是完全就是没有执行。他们修法归修法，是你现在没有做对，难道没有人愿意出来承担错误吗？就是啊，我也不理解这件事。这就跟我们那天说那什么呢？统计数据出错了，然后统计部部长，然后说对，然后说，哎呀 ，CEO 做的嘛，他现在辞职了嘛。我授权了吗？关我什么事儿啊？那这件事情会到后来会不会就是说，比如说惩教部说我不知道啊，然后比如说监狱狱长啊，对啊，这一类的吧，这很有可能。你说是不是会让人觉得更生气？你说2周之后他的那个报告出来了，说哦，这个法律其实本身没问题，所以不改了。然后呢，就是监狱的，比如说执行管理 operation 方面辞职。我真的觉得有一点有趣这件事情，我不知道你说我们的声音是不是不够大？我把麦推高点儿，声音不够大。不，我是说我们真的，你跟导播真的是，我是说我们传播的声音是不是不够大？我们传播的这个能量不够大。但这件事情，我相信大家应该，我不知道是不是，我觉得应该不仅是我们的感受吧，不会只有我们俩感觉到吧？真的很可笑我觉得。现在就是觉得很可笑。好了，时间关系啊，已经快到8点45分了，我们稍作休息，大家可以继续来说一说对这件事情的感觉。回来之后呢，我们要跟大家说，要成立一个部门，大家看这个部门有没有用。
大家好，欢迎回来！您现在收看收听的是由 Panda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 Damian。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8点48分，继续跟大家来分享新闻当中的内容啊。刚才就说到了关于这个信的事情，我们俩都差点没控制住。对，我们俩刚才在那个，咱俩需要个灭火器。对，我们俩刚刚在广告期间，然后稍微发泄了一下。哇，真的，我对这件事我实在是觉得很夸张。你说你3年，你让同一个女性收到不同的这样的信件。拉出去毙了！没有，其实我有一点事情我想说的是，现在新西兰首先第一没有问责制度，对吧？第二，难道在现在社会发展情况下，以前新西兰是一个非常廉政的，现在不要难道有这个廉政制度吗？廉政，廉政新西兰还好吧？没有，其实清廉或者比如说腐败。这个事情是不是现在政府然后在选举的时候经常会提到的一件事情？是，就是官僚主义、腐败。也不仅仅是就是金钱上的，是政权上的，是不是？你就说，我觉得现在啊，就下一条新闻，我们比如说到这个现在独立预算办公室，对，这是一方面，我审你的钱，但是那是不是我也应该在各个地方都来管呢？比如说你这个官僚主义。然后包括你这个问责制度，是不是都应该提出来呢？你看啊，我跟大家来先把这条新闻跟大家来说完，我们再来探讨这件事情是怎么回事。很简单的来说，就说呢，现在是由我们的财政部长有点吃螺丝啊，财政部长 Grant Robertson 出来说，他要成立一个叫做独立财政办公室，我不知道这么翻译准不准确，反正翻译过来，就是如果要英文原文呢，它就叫做 Parliamentary Budget Office， 就是完全独立出来的预算办公室。它干嘛用呢？对，非常简单的解释，就是说我们现在各个党派不是要出来出政策嘛？对，比如说工党出政策，国家党出政策，优先党也有自己的政策。政策附加着就是要花多少钱来实现这个政策。比如说我们说那个无家可归的时候，当时不说解决无家可归的问题，然后要花几个亿什么之类的。是。那这个钱每次都是谁算的？是政府自己算的，对吧？那么包括了财政部，包括了很多自己的部门，他们就说，哎，如果我实现能够需要花多少钱，然后呢？我们大家也知道，这个钱从来不准，对吧？对，不仅仅是工程不准，解决问题花出去这个钱也不准。然后再加上什么呢？在上一次的预算案当中，我们的国家党政府公布之后，工党公布之后，国家党不是一直在说他的这个财政预算案当中有多少个亿，还是10几个亿的漏洞嘛？对。然后工党当时就说没有，但是他俩各执一词嘛，你说有，我说没有，这一直都是这样嘛，对吧？也没用，那怎么办呢？所以现在。Grant Robertson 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要不要就成立一个独立的部门，他们独立出政府之外，专门就来算每一个政党出来的每一个政策到底要花多少钱，然后呢，在这个政策真的开始实施过之后，也有这个监控他到底花的这些钱是不是他之前承诺花的这些钱。当然，对在这件事啊，从我个人的角度上，我阴谋论了啊，我说我个人的观点，成立这个办公室固然是好的。但成立这个办公室要花多少钱，对不对？然后成立这个办公室要重新招多少人？你先不说花多少钱啊，我先告诉大家什么时候能成立。好 ，Grant Robertson 的意思是说了吗？说了。好，这个办公室如果真的大家都同意了，开始成立的话，那要到2021年才能成立。后年。对。就是在美洲杯 APEC 会议那年。那你对吧？办公室要2年时间才能弄完，那花多少钱他没说。为什么不借着明年大选直接来成立这个办公室呢？ Exactly， 不明白啊，这是其一。其二呢，就是问到这件事情呢，现在如果这个真的办公室要成立的话呢，他要拿去委员会要进行讨论。是。但是这个委员会当中呢，当然是有因为我们也知道国家党在这个政府当中的比例就人数是非常之高的，所以说呢，他们就说国家党是非常反对的，所以这个进入委员会呢是很难实现的。那么国家党为什么反对？在今天早上新闻当中 ，Simon Bridges 是这样说的，他说现在就之前，他们有一个国家党经历一件什么事情呢？他们是就类似于向财政部去调人，来给他们进行一个就是预算的，类似于像分析或者是就做一些预算等等。这个是政府当中的每一个政党都拥有的权利。可是呢，这件事情就是调人这件事情，过了几个月。都没有调来，然后政府的这个国家党的意思就是说，如果这样你都做不到，你现在我能相信你能成立一个部门，而且我能相信你这个部门做出来的数据是准确的吗？
就这意思。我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这之前我跟小娇讲过啊，这件事也是糟心到什么程度呢？大家都知道，在奥克兰的市中心部分呢，其实有一个政府的分支机构叫 Heart of City。这个机构呢，它主要负责的是 Queen Street、Waterfront 和 Queen Street 这一个部分的周围的活动以及装饰啊、组织工作。我在今年早些时间还是去年的时间呢，我去参加过这个 General Meeting， 每年的 Meeting， 然后就会 review 这个 budget。然后在 review budget 的时候呢，他们就说我们花了100万纽币，干了什么呢？给 Queen Street 装灯。当场一说出这个话，装灯，整个现场就开始稀稀嗦嗦啊。然后就说，然后接着呢，就有一位金主爸爸，这个就是 founding members， 然后他们就直接就出来说，装灯，装什么灯？什么灯？什么灯？把这个灯的数量，哪家供应商给我拿出来。然后当场场面一度陷入尴尬，我能感觉到当时现场的这个空气凝结，但是大家就没说话。其实说的没错啊，对不对？对。然后他们就说，好，那装灯，因为大家没有感觉到你装灯，他们就说，那我能感觉到那个人在装灯。对。然后呢，他就说啊，我们就是给这个 Queen Street 的树上装了很多 LED， 然后我们希望在这个 Queen Street 晚上的时候呢，还是有很亮的，还包括这个树坑下面的那个 LED。然后呢，就树坑他们不是有照那个树吗？不知道你说的就很。对，然后就是很接地气儿，是吧？对，然后你要非要，然后他就说把这个树可以整个Queen Street可以亮起来，然后包括到 Waterfront 这个附近，然后人家说好，可以，没问题，装吧。那好，说预算拿出来，然后那个竞标拿出来，就说我怎么知道你这个竞标的时候投标没有错？然后比如说怎么样，一度尴尬。然后他们就说好，那我们稍后会来专门来聊这个事情，这个事情就一样啊。好了，线上有朋友，好，我们把它接一下啊。早上好，早上好。hello 啊，那个1分钟啊，1分钟。昨天小娇不在，电话都不好打了。我不坐镇，你知道，他们就顽皮。刚才那个说到你刚才说装灯那事儿啊，那个我觉得这个机构啊，像不像国会议员涨工资的机构？就是说涨是肯定的。你做工程超过预算也是肯定的，但是国家不好说。然后呢，就要另外一个第三方，就是我没想我国会议员涨工资，是那机构给我涨工资。这以后啊，就是工程超标没关系，这不是我想超的，他让我超的。哎，这也是哦。时间关系啊，我们就先说到这儿，好不好？我们有时间再聊啊。其实你说这个独立出来也是，以后要是算错了，可不是我们算错的，人家是独立出来算错的，对吧？或者他们有问题。对呀。但是我就想说，这个事很难纠结的，很难来较真儿的啊。时间关系啊，已经到8点57分了，我们先稍作休息一下，回来之后呢，我们继续跟大家来分享新闻。
大家好，欢迎回来。您现正在收听的是由 Panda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直播的整点新闻。今天是2019年8月21日，农历7月21。首先，让我们来了解一下新西兰方面的最新消息。副总理 Winston Peters 本周做手术，总理开发布会亲自宣布他的病假。新西兰总理简辛纳日前在内阁新闻发布会上宣布，副总理 Winston Peters 将接受一次腿部的小手术，本周都无法返回工作岗位。简辛纳介绍说 ，Winston Peters 遵循医生的嘱咐，将接受一次小手术。周一在参加完内阁会议后，本周余下的时间几天都会休病假，以便手术后的康复。据悉，他的腿部手术问题与年轻时打橄榄球留下的后遗症有关。媒体分析认为，简辛纳特意召开此次的发布会，是为了打消外界的疑虑。毕竟 Winston Peters 已经74岁，他的健康也一直是外界关注的焦点。Winston Peters 在2007年曾经接受过一次膝部手术，当时也是为了治愈打橄榄球留下的旧伤。小学校长接受第6版涨薪方案，与中学校长同酬。校长工会组织 NZEI 周二接受了政府的最新版涨薪方案。教育部同意将小学校长的薪酬提高至同等规模的中学校长水平。上周，教育部公布了新方案的细节 ，NZEI 随后推迟了原定于上周举行的罢工。NZEI 主席称，这是政府向工会提出的第6版方案，是在漫长而艰苦的斗争后的结果。为了这份方案，小学校长抗争了将近1年半的时间，先后与小学教师工会一道举行了3次罢工。这份新的方案内容包括向小学校长提供与中学校长同等的薪酬，学生数量不足50人的学校，薪酬与50到100名孩子的校长相同，未来3年每年涨薪3%等等等等。小学校长罢工虽然平息了，中学校长又有新的动作。据悉，中学校长工会与教育部的薪酬谈判失败，他们将在本周举行投票，决定是否举行全行业行动。商业委员会报告出炉，新西兰加油站竞争不够激烈。新西兰商业委员会昨天发布初步报告，指出新西兰加油站缺乏足够的市场竞争。报告全文将在今年12月发布。商业委员会主席表示，新西兰加油站进入新西兰市场，首先会面对几个成熟的加油站品牌，包括 Z Energy、BP、Mobil 这些加油站，利用他们之间的互相安排，垄断了新西兰90%的汽油以及柴油供应。新西兰加油站进入这些市场之后，无法进入销售网络，在缺乏成熟油品以及批发市场的情况下，很难建立起市场品牌以及销售网络。新西兰汽油居高不下，很多人诟病是因为油价中包含了各种高额的税费。数据显示，新西兰燃油公司的燃油平均毛利率2013年为每公升13纽分，2017年则涨到每公升21.3纽分。而随着几年间，新西兰整体通胀也只有4%。接下来，我们将目光转向国际方面，力阻无协议脱欧，英国工党党魁再次提出提前举行大选。据报道，为了阻止英国在10月31日无协议脱欧，英国在野党工党党魁科尔宾19日再度提出，希望可以提前举行大选，表示保守党让国家失望，大选是让英国改变未来方向的唯一方式。目前有政府内阁文件曝光出，如果英国无协议脱欧，物资将会出现重大短缺，包括燃料、食物和医疗都会不足，各大口岸将会出现大塞车。以上就是本时段的整点新闻，不要走开，稍后回来我们继续今天的朝闻天下。以上整点新闻由春丝面条赞助播出，春丝面条丝丝真情，中国挂面知名品牌。
3516。早上的9:06，我们一起来关心一下新西兰主要城市今明2天的天气预测。以下的天气预报是由玉山食品独家冠名赞助播出的。我们先来看新西兰北岛的北部地区。那么在昨天晚上的一轮强降雨过后呢，今天北岛大部分范围之内会是以阵雨的天气情况为主。在今天晚些时候可能会偶尔见得到一丝丝的阳光。那么在气温方面，奥克兰今天是10到15度。北岛南部地区今天也基本上都是以阵雨的天气情况为主。那么在温度方面呢，还是相对来说比较舒适的，这个温差啊非常的小。惠灵顿今天最高温度是12度，最低温度也有6摄氏度。那么再来看南岛。南岛的北部地区今天也全部都是阵雨的天气状况，那么气温呢跟北岛其实差不了太多。Nelson 今天的最高气温是14度，最低气温也是6摄氏度。再来看一下南岛的南部地区，南岛南部地区呢，基本上也都是阵雨的天气，西海岸的雨势相对来说可能会稍微大一些。气温方面，基督城今天是3到12度，皇后镇呢今天也会出现这个降雨，但是最低气温早晚会比较凉，只有零下1度。那么到了明天，这一股降雨并不会走远，反而会来得更加的强烈，尤其是在北岛的北部地区和南岛的北部地区，明天的降雨的雨量可能比今天来的要更大一些。气温方面相对来说比较稳定，明天奥克兰最高气温是15度，最低10摄氏度。
冠名播出。大家好，欢迎回来！您现正在收听的是由 Panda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 Damien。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那么现在的直播间呢是充满了香气。忽然间觉得一下子高大上了，就是灵魂有香气的女子。好了，今天啊，我们也是非常开心的，是请到了2位非常重磅的嘉宾来到节目当中。我相信 Linda Liv 的这个名字，很多的新西兰的朋友是非常非常熟悉的。今天我们是非常开心的，是有请到了创始人来到节目当中啊。我们先让他们做一下自我介绍好了。So, Bright, just introduce yourself to our audience. Oh, hello, good morning. I'm Bridget Blair and I'm the founder of Linda Lives. So I started this company 25 years ago. Wow. 那坐他旁边的是 Alva， 也跟大家来做一下自我介绍好了。大家好，我叫 Alva， 我是 Linda Lives 品牌的华人经理，负责中国业务的开拓和市场。谢谢大家。那么首先我相信大家最想知道的就是这个 Linda Lives 是怎么样从无到有，又走到了今天成为了一个新西兰人这么喜爱和信任的品牌，是不是？是。我们先听故事好了。好。Would you like to share the story how you build up this brand? So how you get the idea to build up this such a unique brand? Oh yes, certainly. So my husband and I have 3 children who are grown up now, but when they were little, they had chronic eczema and allergies, very, very sensitive skin, many allergies to food, and I just was driven to find something natural that I could put on their skin to really help them because it was a problem for them every single day. Yes. 对，Bridget 说她跟她先生有3个小朋友，可是小朋友小的时候呢，皮肤都有非常严重的湿疹问题，所以呢，就激发了她研发一系列天然产品的护肤品。去对抗这个湿疹问题这样的决心，然后作为一个结果，他也研发出一系列非常天然的有效的护肤品。We have been hearing lots of New Zealand's company story. They often tell us about, they start from their own home or maybe their garage. In the garage, yes. It's the same story with Linda Lives. Yes, I think that's the way lots of small New Zealand companies start. So it was really from a need, and then it became an interest, and it became my passion, and I still am so interested in the ingredients and the effect of natural products, and for me it was also about making them so beautiful because everything I used to get from the doctor looked so ugly and it smelt so ugly and it just added to the problem, so I wanted to make something beautiful so you were uplifted when you used the products while you dealt with the problem. 是，那我们直接让 Eva 给大家翻译。好的，这个品牌其实真的就是从家里开始创造的。可是Bridget 一直以来接触到，就是说有效的产品很多都是外观非常的不美观，可是它是味道或者不好闻。对，他是一个以美学至上的这样的一个人，所以他对是非常重视这个产品的外观，还有它的颜值。所以说我们产品就是一系列非常高颜值的产品。是。那么接下来我们想大家是不是想了解一下具体的，比如说 Linda Lives 他们主推的是什么样的产品？当然我们知道肯定是纯天然，那它会有不同的系列，对不对？我现在就一直闻到各种各样的香气，你知道吗？我就觉得，其实现在大家可以知道，就我们看到我们现在桌子上有很多他们不同的产品，里面泡了比如说不同的薰衣草啊，还有包括玫瑰，这都是大家其实大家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大家其实管你们有一个名字，中文名字，因为大家有的时候记不住一个英文名字，就管你叫玫瑰精油。然后其实他们就把你们整个品牌就统称为了一个玫瑰精油的名牌子，你有听过吗？对，我们品牌确实是我们明星产品是玫瑰身体油，可是它不是精油，因为不含精油成分，所以孕妇跟儿童都可以用。所以它是可以抗敏感的。对，抗敏感、抗湿疹，舒缓皮肤缺水、保湿的问题。So now let's talk about your products. They must be your own kids, and you must be proud of. You must be really proud of them. Tell us a little bit more of your products. Yeah, so for me, I just had this dream that oil would be the answer to my children's problems, because oil's so natural. You don't have to put anything else in it. There's no fillers or binders.
and it's so easily absorbed into the skin. So I think if I could just choose one product, if I was going to be shipwrecked, I would just take oil, because it's also can be used for your skin, it can be used to nourish your hair, it can be used to take off makeup, it can use to strengthen your nails. It's really good for pregnant mummies because it helps reduce stretch marks. So to me it's like the wonder product. 所以我们主要的就是指的是这种不叫精油，对不对？是身体油。对，跟大家来介绍介绍它的最主要的区别，或者为什么它会如此之好呢？对，身体油在 Bridget 的理念来看，是一种非常非常纯正天然的物质，因为它不需要添加任何其他的杂质，就可以直接涂抹在皮肤的上面，而且油里面呢，它的渗透力是比一般的乳液强很多倍，它是可以渗透到皮肤的真皮层。是，对。然后我们的身体油主要的成分都是冷榨的有机玫瑰果油。有机的牛油果油，还有甜杏仁油，都是可以吃的成分，所以其实所以是食用级别的。我们不建议，对，你但是绝对是食品安全的，对，是安全的，是的。而且刚才他就提到说呢，因为他是为了自己的孩子才创造了这个品牌，所以他就当时标准很高，对，他就相信说油，就说我们说的这个身体油，其实是解决，比如说像湿疹呢，就是比你其他的产品来的要更加的直接。对，你像这个身体油，你可以用于皮肤、你身体上，甚至是头发、你的就是我们还有包括指甲，比如说有些开裂啊，包括我们这个倒刺啊，还有包括护发啊，然后护肤，还有刚才说连女生卸妆都可以。对，But we know that there's so many flowers, so many nature things in the environment. So how do you choose? There's different smells. Yes, different smells, different looks. So they're beautiful. Trial and error to see what lasts well in the oil and what doesn't last well. And I think that's the most exciting thing for me, is that when I started, there were very few natural ingredients, but now it's just an explosion of them. So almost anything you eat, whether it's red rice or amaranth or echium or meadow foam, we can get the oils or proteins or extracts. So it's just a really exciting field, because it's growing and growing and growing because people are so interested. Yes. And I think it makes such good sense. If something's good for you to eat for inside, why would it not be good on your skin? Yeah, of so course. It's like outside, inside. 是，所以真的是就是我们说这个自然界的好的东西太多了，挑起来也是一个虽然说很困难，但是也是很让人 exciting 的事情哦。对，确实是，而且我们的身体油里面都有非常精美的新西兰本地种植的花果，那你们可以看一下，每一件都像一个艺术品一样，非常的颜值非常高。是，这摆在家里也觉得赏心悦目，对吧？我有一个，就大概跟大家说一下，他们其实有4个系列，现在对不对？然后有这个天然护肤系列，然后呢，包括这个金箔系列以及绽放系列，就大家看到里面有很多花草的这个，还有包括一些草本系列。然后基本上现在就是涵盖了他们这个整个身体油的这个全线产品。这样因为时间的关系，已经到9点20分，我们稍作休息一下，回来之后呢，继续跟大家来了解这样的一个非常的健康，而且是非常纯天然的产品。
播出。大家好，欢迎回来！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由 Panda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播出的《香味的朝闻天下》，我是 Damien， 充满香气和花香的朝闻天下啊。那么接着呢，我们还是继续跟 Bridget 和 Elva 来聊啊。对。首先呢，我最感兴趣的就是这4瓶，看到很多瓶啊，我们现在在面前，这里面的东西好像都还蛮特别的，是不是？其实也是。你说它就是原物在里面，对吧 ？So tell us a little bit more about the things in the bottle. Are they like represent New Zealand? They do. So we showcase New Zealand fruits and flowers. Yeah. So we have strawberries, tamarillos, lemons, wild apples, roses, lavender, and larkspur. So all grown in New Zealand, and some of it is grown especially for us. Some of it we gather from the wild, and then we freeze dry. So that's how we can make the oil. So a lot of labour and a lot of love goes into every bottle that we make. So they smell different, and are they like used differently? Used the same way. So the best way is just when your body's damp and the pores are open. So after a hot shower, just a little bit, half a teaspoon, rub it into your hands, and then just rub it onto your arms, legs, body. Oh, just like you use normal lotions. Yes, just like that, but it's better when your skin's still damp, and then the oil's really absorbed into the skin, and that's how it nourishes and keeps your skin really healthy. Right. And you don't need that much, maybe you don't need a lot. No. Half teaspoon. Half a teaspoon, especially to start with, until you're used to it. I use a lot more than that, but I love it. So you just get used to it, and then you know how much your body wants to take. OK， 我觉得这个想法也非常好，就是这个产品，我们新西兰有很多引以为傲的东西，我们也用我们的产品去展示新西兰的很多的东西。我们让 Elva 一边跟大家来翻译着，一边大家可以从画面上看到的这个就是制作精油的不是精油，对不起，身体油的过程，好不好？对的，是的，我们身体油每一瓶都是手工制作，那里面这么精美的花果呢，都是我们在南岛种植，由工人手工采集。然后再经过大概18到20天的冷冻干燥的过程，然后再由工人一个一个的手工放置在瓶中，这样做成的。所以说每一瓶的身体油都倾注了我们品牌满满的爱，还有满满的这个匠心独具的精神。是，对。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就是很多东西，如果它要是把爱放进去，你是可以感觉得到的。刚才呢 ，Bridget 也跟我们介绍，其实它不用很多，就你洗完澡，在你的身体的毛孔还在张开的状态的时候，半茶匙，对，然后呢很少。因为我刚才想的是半汤匙，我想出来半汤匙也可以的。对，因为刚才那个 Bridget 不就说他用很多，然后在平常生活当中，然后所以说其实我们刚开始试用的时候用半茶匙，然后放在手上搓抹开，然后涂在身上，你就可以感受到了，并且会一直散发那个天然的香味。真的是 ，the smells is really good. It's not that strong, and it's not fake. It's no. So we put a lot of effort and love into developing the right fragrance. To me, fragrance is really important. Do you think the fragrance will help you to putting you sleep and sleep better? Yeah. So like the Absolute Dreams has lavender, so it's very calming. The Pick Me Up has a nice fresh fruity citrus, so they sort of suit the mood you want. OK， 其实我们刚才就说了，其实这些被那个吸引走。对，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视频上有很多现在是正在体验做这个属于自己的这个身体油。当然了，刚才我们也说这个香味很香嘛，然后当然它也可以不单单是保护你的身体，保护你的皮肤，同时呢，在这个薰衣草这个身体油里面，它还有帮助辅助睡眠。其实在你睡觉前，然后这个沐浴后，趁你这个毛孔打开的时候涂上，然后可以帮助你很好的休息。So apart from oil, what other products do we have? And so, in the lips? Yeah, so we also do for the home. So we have beautiful diffusers and candles. So again, their candles are 100% soy wax, so no nasty chemicals, and we hand pour those as well. We make our diffusers, and so they have beautiful fragrance that go up the reeds. And then we have lots of things like lotion and bath bombs and foot care, and we have Christmas crackers at Christmas time. Yeah, like this one. Yeah, so lots of fun products and lots of products you need for daily use, but always looking to see how they smell, how they look, and how pretty they are. 所以其实真的不仅仅是身体油了啊，我们有非常多的产品，像我特别喜欢他们家的那个
就是摆在家里，这个中文叫什么呀？香氛，香薰哦，香薰，还有蜡烛的，或者是就是这种，就我们现在在桌面上摆着的这个，是它的那个味道，我自己是非常喜欢的。我跟你讲，这个其实它也是一个真的是明星单品，然后它其实在中国红起来呢，也是因为有很多这个大 V 明星曾经帮着然后来介绍，就是自己自愿的介绍。我跟大家说都有谁啊？然后这个王源可非常红，然后包括李佳琦，然后侯佩岑，然后还有包括在这个牛儿老师。台湾的这个女人我最大的牛儿老师也多次提到过我们的这个 Linda Lives 的这个产品。好了，最后还剩下30秒的时间，直接让 Elva 告诉大家，到底我们一般在什么地方可以找到 Linda Lives 的产品？对 ，Linda Lives 的产品呢，在本地的百货公司，还有本地的各大药房，全国大概350家的药房都有我们的专柜，以及各大的华人的保健品店都可以找到我们的身影。而且真的是完全大家在用的时候，无论是孕妇妈妈，或者是说呢，真的是年轻的或者年长的女性朋友们，男性也可以啊，对，不要把你们排除在外，都可以用，而且是完全放心的使用。我觉得这个天然，对，最值得去推荐的了啊。是。不过因为时间的关系，已经到了9点30分，今天也是非常感谢2位来到节目当中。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for coming. Yes. Pleasure.
大家好，欢迎回来！您现在正在收听的是由潘的 TV37以及 FM 90.6正在直播的中文天下，我正在拽耳机。哇，我们的演播室里现在还好香，现在还在香，然后闻到这个香味呢，我就饿了。刚才在回来的这个前一秒，然后我就整个肚子，然后叫了好大声啊！我跟你说，你的那个已经大到啊，就是你要就是麦离你近一点，大家就会被播出去了。这是怎么样？你们反正以前都播出去过，这到底谁更丢人呢？那这个东西没法控制，你知道？对，就是因为我们真的早上起太早了，然后它的这个香味儿又是那种你知道，不是就是香水的它那个就是刚才水果啊什么那个，我就觉得好饿啊。对啊，就像甜点的那个味道。anyway 了，我们俩这也是发自内心的啊。你知道好没有起子呀？你知道什么叫没起子吗？就是好没有出息啊！为什么叫起？这是北京话是吗？我也不知道吧，起子可能东北也叫起子吧。起子就是发面起子，就是说以前发面的时候用的那个东西。那为什么叫起子呀？没出息为什么叫没起子？没出息。不知道。好了，说回新闻啊，我们又被困在这儿了。好了，时间关系啊，9:34，我们继续跟大家来分享新闻的内容。那么在这个9点钟之前呢，跟大家讲到了很多的新闻的话题，比如说呢，我们聊到了关于说这个毛利土地争端，现在呢政府处于一个骑虎难下的位置。有人认为说呢，这个政府也就是不管了，你当时喊出来的这个话，现在怎么感觉好像不喊了的这个样子？对。那另外一方面呢，总理又在说这个东西应该由你们毛利的部落还是自己解决为好。如果要是真的上升到什么 level 了，那政府也不可能说完全不管，就这个意思啊。是。这是其一，讲到这儿。其二呢，我们就聊到了关于说这个监狱当中的散播这个仇恨思想，以及威胁到他人的这个身心健康。现在政府说要修法，但是呢，外界很多的声音就在说这个法本身没问题，而是你根本不执行。你3年之间让这样子的仇恨的信去寄给我们说的所谓的受害者，那这不是听起来非常让人可怕的事情？然后没有做，没有记，没有检查，没有人承担责任。是的，这个也是我们刚才聊到的。那最后呢，我们又聊到了关于说现在政府呢正在考虑说要不要成立一个新的部门，专门呢就是算账的，不是算账的啊，不是找人去算账。这个对，也不能是，它是算监管吗？也不算监管，就是辅助，就是算账的。你想一想，算数的。反正就是，但是这个算数啊，真的很多政府预算虚无缥缈的事情，怎么来算它到底多少钱呢？对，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的事儿。他就说独立，说政府算的不好嘛，就说然后说这个反对党指责说这是个漏洞嘛，他就说那我们让独立部门出来算，对，是不是更加的透明？但是现在呢，这个独立部门要什么时候才有呢？要到2021年才会有，来不来得及那又是另外一码事儿了。其实说到这儿，我就觉得政府很多的事情。你不觉得工党政府它有一个挺有趣？就我们说左派的政党，他们有一个共同的做事的风格，就是或者是说他们的一个理念吧，就是大政府，就有很多事情他们会拿回到政府手中去管理。是，就比如说学校、教育方面、什么医疗方面等等各个方面。但是你的但是来了吧？你看他在这件事情上。他为什么要推出去呢？就我们说，那你政府很多的，比如说啊，你说你做财政预算案，或者你政府出台，你每一个部门，政府的每个部门出台各种各样的政策，难道 budget 或者考虑到这个事情到底要花多少钱，不是你工作范围之内的？是，但是呢，他又推出去了。对，你不觉得这件事情就是你有点理解，或者你想，因为他经常被抨击，我推出去责任不是我的了。就是为了。我不能说他为了免责吧，但是确实是说，如果这样以后推出去，算过了，说我们政府推出这个预算案了，对不对？然后你们找这个独立的这个政府预算审核部门、审核办公室审核过了也没问题，那你们闭嘴吧。对呀，会不会就变成这样？所以我就说，为什么没有廉政、官僚还有这个问责的这个方面呢？所以你说真的是啊，就是给我们感觉上就是。怎么讲呢？就是说，有的时候呢，政府的部门或者是政府的很多的官员，他们到底要负责什么？对，就他们的工作的内容到底包括什么？还有包括现在政府处理事情的速度，确实令人堪忧。你说动不动哪个政策就搞公投了，交给大家最后做决定，然后现在呢算个账也不算了，要交给独立部门去算，然后呢政府很多的政策都要成立独立的办公室去研究，研究完了才能出政策。那你说这个政府的这些，我有一个问题啊，你看之前咱们一直说特朗普一直在刨坑，难道你觉得现在的执政党
不再刨坑。对啊。你说，其实当然，这个就是我们说别的国家的时候这么说，但自己不行。你说自己不行嘛？但是你现在看回来，是不是？哎，这样吧，我们就说到政府在干什么。下面这件事情，政府可是发话了哦。这可是我们总理自己说的哟。他说要控制我们的油价了。怎么回事？就是这个昨天刚刚新鲜出炉的商业委员会所给出的初步报告。对，刚才我们在整点新闻中了解到，主要针对的就是现在的新西兰的整个加油站的市场被半垄断。半垄断啊，这么说就是如果一个加油站垄断，就是全垄断了。它现在是几个加油站共同？它是几个加油站有一个共同的安排，然后决定了新西兰加油站的一些标准以及一些价格，同时阻碍了一些新的加油站进入到新西兰建设网络。对，所以现在呢，根据这个商业委员会给出的初步报告是说，这些加油站他们之间的互相安排，差不多已经垄断了大概有全新西兰90%的汽油和柴油的供应。等于说什么呢？他们把这个油进入到新西兰之后，一方面当然是自己卖的，还有一方面呢是通过他们再给其他的加油站去卖的。所以等于说呢，价格是由他们来掌控的。对，90%都是由他们来掌控。就是说现在国家涨了一部分，比如说这个平均油利润嘛，然后那个价格，但是具体在实际上涨多少是他们来说了算。就这么说，就说这个税是 on top of他们的价的。你看啊，这个初步的这个委员会的初步报告当中是给出了这样的一个数据。他说呢，在2013年的时候，新西兰的这些燃油公司平均的每公升的毛利润是13纽分。对。但是到了2017年的时候呢，我们现在不是说的价格，单只是说公司的利润，对不对？对。是2013年是13纽分，到了27年每公升已经涨到了21.3纽分。当然，这其中呢是存在通货膨胀率的问题的。可是在这期间当中，2013到2014，新西兰整体的通货膨胀率是只有4%。所以说呢，无论是外边涨的这个，对呀，是绝对涨的这个比例，它已经涨了将近1倍了。然后我们再来跟大家算一笔账啊，就是说21.3美分，如果按照平均每个车大概有50公升油箱的话，大家可以知道，然后你加这个5升油，就是它是赚1毛钱，50升油就是赚1块钱。对，所以你每加50公升的油呢，然后加油站就会赚1块钱。当然毛利润啊，毛利润啊，不是。然后就是说赚这个1块钱，大家就知道每天加油站这个出出进进的，然后包括还有很多大车啊、柴油车啊，它的利润率不同，这是平均值。所以说呢，现在目前为止，大家就质疑说你这个涨钱到底合不合理？或者是说，这就是我们之前一直在诟病说新西兰肯定是贵了，对吧？对，这个油价绝对是贵。新西兰有多贵？新西兰是这个所有的经合组织中最贵的。对，就是在没有税之前，对，是最贵的。所以这件事情呢，政府为什么就听着很开心呢？就是我们之前一直在诟病，不是说政府的税才是说我们油价贵的一个主要原因嘛？所以现在商业委员会呢，就等于出来给政府来正声了。那意思就是说什么呢？说不仅就算没有税，我们也是贵的，而且呢，这个东西为什么贵，就是因为被垄断了，所以他们操控了价格，逐渐的让自己的利润在增加。它的利润的增加不是靠着量，而是靠着呢每公升的平均的这个利润在增加。就是举手提问。问。好，那为什么政府说现在要降价，然后不是说是开放市场呢？你看啊，他的意思就是这样的，就说呢，光靠着市场自己去竞争不行了，因为这些加油站垄断了，所以想进来你根本打不进他自己的网络，他就把油给全部垄了。所以说呢，你想让市场自己靠竞争，已经不能够了。就是自由竞争了，所以这个时候就要政府出手了，干预让他们竞争起来，或者是用什么方式，或者是你让这个市场自己竞争起来，或者是说你就干脆限价。总之，政府的意思就是说，哲森纳顿就说了，说我们一定会让这个价降下来的。但是国家党的这个给他的反抗的不是要反抗了啊，就是说反对意见就是说，那你既然知道贵了，那你为什么还要雪上加霜？那你它贵不能够解释你加油税这件事儿，是，就是说呢，的确真的是，对不对？
就是说你现在对吧？作为民众，你一方面它这个贵，然后呢，你又雪上加霜的加税，那你不能够是政府该做的事，你要让这个不能被垄断。可是另外一方面，难道你就可以加税了吗？你让这个市场开始自由竞争了，你就可以加税了吗？这也并不能解释你的行为。是，那我们跟大家说一下燃油税上涨的这个故事啊。然后在2018年9月份，然后也就是工党政府呢，在原来基础上的燃油税政府指导价格上加了3.5纽分，听起来不多，对不对？然后但在2019年和2020年还各会上调3.5纽分，然后在2008年到2017年这一段期间内，然后新西兰油费上调了6次，一共上涨了17纽分。然后大家算一下，当时那是10年呢。10年对不对？10年上涨了17纽分，平均每年是1.7纽分嘛。对。那我们看一下，如果按照现在工党政府每年上调3.5纽分的话，在10年过后将会上涨35纽分。当然，人家说我就涨3年，我可没说要涨10年。但是如果是按照这个周期来算嘛，所以啊，这个我不知道大家听完了之后，关于油价是怎么看的。不过聊到新西兰的这种所谓的垄断啊。也是不是真的不是只是油价这件事情，其实在新西兰讲真的，如果你资金充足，还蛮好垄断。好了，时间关系，我们稍作休息，回来之后继续跟大家来聊其他的新闻内容。稍后回来。
大家好，欢迎回来，时间来到早上的9点48分，您现在正在收看收听的是由 Panda TV 37以及 FM 90.6正在直播的《朝闻天下》，我是Damian。大家早上好，我是小娇，继续跟大家来说。我刚才一口气，然后能念那么多话。刚才不就说到这个汽油的事情，然后呢，油价的事情，我看到也有朋友在说，他说白了呢，就是现在的政府要把汽油市场归为国有了。对。其实说到这个垄断啊，大家仔细想一想，新西兰的市场。除了那种平常当中大家一定要每天接触的，也包括产品，也包括服务，可能你会看到很多的品牌呀，或者很多的产品出现，很多事情其实在新西兰都是垄断的。你仔细想一想你身边的事情，我觉得首先啊，咱们说新西兰做的大的、做的好的，都是垄断。你平边对你这结论下的这么早，对吧？就是你身边你常用的那几个，是不是都垄断？你说超市，对吧？加油站，超市也是，你想想，他们虽然不说完全垄断，但就这几家嘛，2家嘛，哪几家？2家。还有 New World 是跟 Palisade 不是一家的吗？也是，是吧？一个集团的，是不是？康当和富当合并成一个了。对啊，康当它以前是那个2家合并成一家了，那是一样的。你看超市，水。你除了 Watercare 你有的选吗？对，网虽然说我们有几个网络公司啊，但是后边铺设的不是只有 Chorus， 对不对？这是不是你租得租人家的吧？对吧 ？Waste Management 这叫什么 ？Waste Management， 收垃圾的，对，是不是就只有这一个？对吧？还有包括了，比如说像虽然说建筑商什么也比较多，那最大的只有 Fletcher Building 吧？有没有跟它店的公司倒是有挺多家的，店好像还挺好的。我觉得相对来，你看啊，就我们举例，你看就拿水和电来举例，你有没有觉得电相对来说，你就会经常收到一些讯息说，你可以换了，对，我们出特价了，是不是？对。但是水有吗？水你有只有一家，没有的选，对不对？但是你又说别地儿人家不收水费啊，汉密尔顿不收，很多地儿不都不收吗？别的地方我不敢确定，但我知道汉密尔顿肯定是不收。是啊，他守着河，他要再收，我估计那你说陶波收不收？就我意思就是说这样，因为很多地方它没有涉及到这个问题。所以就真的是你想一想，新西兰很多的产业其实真的就是被垄断的。你做得好的就一定是垄断，差不多吧。还有一种说法，在新西兰这边，如果大家去跟身边的朋友聊天，你就会发现，新西兰人自己也去肯定，如果你要想真的赚钱，成功，而且就说这个企业做得非常好，你就得把这个市场垄断，否则它的消费群体就不足够。只有你做到垄断了这个产业，对，因为市场小。航空公司，对呀，咱们有别的航空公司吗？没有，没有吧？咱们没有别的品牌是吧？除非就是那种，比如说你去什么那个有 Jetstar 也不算新西兰的呀。对，是，我就是只有这家在跟他们在做一些本地的一些小市场的竞争，对吧？是，就本地没有啊，其他的真的没有。当然了，我们说航空公司这个东西，它是世界上的竞争，就说跟国际上的很多品牌竞争很激烈。但是它在新西兰就他自己，那政府帮也是就帮他，对不对？你想。Airport， 这个不过这个其他市场也是垄断的，这个就不提。对，就是你仔细想想，真的在新西兰周边，如果就是新西兰自己也承认，如果想要赚钱，赚很多钱，你要不把这个市场垄断了，你是不可能赚到钱的。我觉得这可以理解。如果真的是你说新西兰就这么大的市场，500多万人，你有的时候你也不能说是垄断啊，你有的时候就说他做的时间早，他市场占有率就大，他市场占有率大了以后变成老大以后，他就有权去来做决定，对不对？或者是说别人想进来非常难，对不对？就刚才我们的那个刚才来的这个 Linda Leaves， 其实也是一样的，他就是在这个行业里面做的最早的，他做的最好，对。然后所以他现在基本上你说到这个东西，你就想到他，你避不开他嘛，对吧？无论我们华人怎么来叫他，但你都知道是那个皮儿，对，是吧？别人家再出了，大家就会拿来跟他比较，对吧？你会跟他比较好不好？就算怎么样，再说这个人的习惯上也是造成了这些品牌垄断的一个原因。所以说现在大家就在说政府呢，你是有了这个决心。当然一方面了，你加这个油税呢，这件事情本来就是你不能以这个作为理由，所以你就可以加税了。我觉得这个说的是很对的。你两边嘛，你都可以去做。比如说呢，你一方面去控制，或者是你去管控这个油价，另一方面你不收税，那当然我们油价就下来了，对不对？这是其一，这个税的事情我们就不提了。另外大家就在说你想管你怎么管？对，
你从哪儿插手？对呀，并且你插了这个手以后，首先财团同不同意？然后就是大家你认为哪边都不会开心的。你认为你自己有多大的能力和 power 去管这件事情？但是除非你就下政策控价。那你说以后马操这个事儿呢？他就只是说了话，但他能做什么决定？他能说你别盖了。对。然后要不然你就真的是财大气粗的把它买下来。对，要不然你说现在这个油价贵，你能说你降价？对呀，凭什么呢？对呀，凭什么呢？对吧？你只能说我降税，或者是说，就是他说啊，比如说他让商业委员会说要去鼓励，或者是说呢，你要去让人家公平竞争。那这个东西，你以为就像我们举例子，就算不管控，一个品牌来到新西兰，如果这个东西已经这个坑被别人占了，你觉得他把那个坑挤出去的？你记得中国那几年说我们打开这个国际市场，我们吸引外资、吸引国际品牌来，但是呢，当时是有很多外资品牌来了，他们花了多少钱？花了多少这个人力物力去 build up 这个品牌和这个产品线？但是人家知道啊，他心里有数，因为他市场大。对，我投进去，我赚了回来。这就是为什么美国品牌不敢来新西兰，来了都死了一批一批的。对啊，你看 Target 是在美国那是数一数二的，来了新西兰怎么谁死了就被黑马吉死？对呀，对吧？还比如说像那个，比如说 Topshop， 对，根本开不下去。是啊，新西兰。你现在 H&M 开了这么多家店，难道他没有在挣扎吗？也在挣扎吧。哇塞，我就所以是一样的。真的就是市场小啊，很多的事情你真的不能用其他国家的那种成功的经验来衡量自己。就政府，尤其是在新西兰这个小的国家，这么小的市场，人口集中又人口密度又这么分布不均匀，对吧？你没办法。哎，无论如何吧，反正这个话题就聊到这儿吧。我们只能来说，看政府，反正他是这个话是说出来了，说他们呢要去干涉，看能不能够把这个油价给降下来。但是用什么方式，以及到底会不会有成效，其实才是大家去关注的。当然，仍然不能解释他涨税这件事情，对吧？对，这就是国家党挑这个点，真的是这很准的。对，很准的。那你觉得油价贵了，你管你的，对你管你的，你先别管人家。为什么要加呀？对啊。你还涨税，所以啊，我们就来关注吧。反正关于油的事情呢，短期之内，我觉得这件事情是不可能解决的。那么大家，我觉得现在温水煮青蛙，已经习惯了现在的油价，所以呢，就先看着呗。那就具体看，比如说政府真的会不会做？政府说的这个事情说太多了，然后我们现在已经有点不太，你觉得我们是不是现在已经不太去纠结他到底说过什么话？有可能，对吧？我们现在已经觉得我们纠结是没有用的，听算了，对吧？好了，时间关系啊，很快已经来到了早上的9点57分了。今天早上也是前后呢，跟大家分享了非常多的新闻的内容，算有好事儿，然后有闹心的事儿吧。反正最近闹心的事儿真的不少，很多事情都是电视剧在更新，但是这个剧情都没有走到一个快要结束的位置。对，只能现在我们真的不知道我们这电视剧能拍多少集，烂尾，你知道吗？好了，时间关系啊，9点57分了，非常感谢大家3个小时的陪伴，明天早上同一时间不见不散，明天见。